OK，很高兴一起来分享一下这本书《刻意练习》啊。读书是一件非常愉悦的事情，那么分享一本书同样也是非常愉悦的事情。那这本书，之所以重要，是因为它既是一本学术的书籍，同时呢，它的这个阅读的观感也非常不错，其实读起来还是比较轻松、很通畅的。我自己在读这本书的时候的感觉，就是有很多的观点在我过去的生活的经验当中不断的会印现，不断会重复啊，所以我觉得有必要拿出这本书来一起来分享。首先我想给大家看一串数字啊，03264436918270837478483924202288343474757，OK，一直，一共有82个数字。那我念完的时候啊，我想再问大家，就说，有没有能够在我读完刚才这大概20个数字的时候，能够有人能够一口气把它给复述下来？实际上是非常难的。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呢，我们经常能够看到一些在某些方面技能非常出众的人。那我们通常会用一些我们自己能够理解的方式去告诉别人说，这些人之所以技能很厉害，有些时候是一个弹钢琴弹得非常流畅的人，有些时候是拉小提琴拉得飞快，你都不知道他是如何换弓，或者如何在那些完全没有任何标记的这个弦上面去找到这个音准的。有些时候是一个跑步速度非常难以想象的人啊，比如说这个马拉松通过2个小时2分钟能够跑完42公里的这个马拉松的距离。当我们即使是看到一个比如说普通的托福119、112，满分，所以一个当托福只有50分或者60分的学生，他是无法去理解一个人他的技能达到如此的水准。如果我告诉大家，刚刚我给大家看的这一串数字，一秒钟报一个数字，这里一共有82个数字，当你报完的时候，这个人就完全能背下来，大家也会觉得说不可思议。那这本《刻意练习》这本书呢，最棒的地方就在于他向我们展示了这个世界当中很多技能杰出的人他是如何达到的，并且告诉我们所有的普通人经过训练都可以实现这种杰出的技能。那这本书讲到的第一个小的这个练习啊，第一个小的故事啊，就是佛罗里达，这本书的作者是佛罗里达的这个一个教授，Erickson。Erickson 在卡耐基梅隆招聘了一个大三的学生叫 Steve Flom， 他的学业成绩和其他的同学都非常像啊，他只有一个比较出众的特点，就是他喜欢长跑。那他招聘这个学生的时候，最主要是要做一个记忆力的训练，就是他一秒报出一个数字，然后看学生到底能记住多少个。我经常在自己的讲座的时候呢，去现场去跟很多家长和孩子一起互动，实际上当我报出7个或者8个数字的时候，大部分人是够现场能够记下来的啊。大家听，我现在一秒钟报一个数字，我给大家报8个数字啊，9、3、2、1、1、5、7、6啊，一共有8个数字。你看，实际上对于普通人来说，7个数字或者是8个数字是非常不费劲的啊。那经过数十年的研究表明，我们普通人，我们大部分的人，我们对于这个数字的记忆，它实际上是有局限性的。一般的情况之下，作为一个普通人，都只能记住7个数字啊。所以你会发现，我们7件事情就是一个极限啊。我们一个星期是7天。实际上我在讲座的时候，即使增加到9个数字，也还有部分的同学能够迅速的记住。但是经过2到3个月的训练呢，这个学生，就是这个卡耐基梅隆大三的学生，他能够从9个增加到13个。实际上啊，这个 Erickson 去寻找这个论文的时候，发现在1929年宾大的一个教授 Paulin， 他们曾经招募了2个大学生，经过长时间的训练，最后一共能够背下15个数字。但是 Erickson 招募的这个卡耐基梅隆的这个大三的学生，在经过2年左右的训练之后，他能记住的数字是82个数字。大家是不是感到非常惊讶？82个数字
一秒钟报一个，报完之后这个学生就能够原封不动的把所有的数字全都报给你。我觉得这个还是让人非常非常之惊讶的。那即使是我们为82个数字感到惊讶，但是呢，当我们听到啊，现在的中国的选手他参加世界脑力锦标大赛的这个成绩的时候，还是会感到更加的惊讶。就在2011年，中国有一个选手叫王峰，他能记住的数字是300个。大家发现这是82个数字，就这么多，报一下就能背下来，已经会让人感到惊讶了。如果是300个数字的话，可能这里都写不下来。但是经过一定的训练，这个人既然可以记住300个数字，就像一个普通人看到一个运动员的这个比赛的能力，就是你和专业的，比如说乒乓球运动员，你跟他打球的时候，我们赢他的概率基本上是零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感到特别惊讶，就是为什么人和人的区别会有这么大。那这本书呢，其实还给我们展示了相当多人的潜能。比如说印度的有一个选手叫拉杰维尔，他能够背诵圆周率之后的70000个数字。大家想一想啊，即使这是你的常识记，你要花很多时间都可以去记的，但是背住70000个数字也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同时在体力当中，很多的这个数据刻意练习的结果也会让我们觉得非常非常惊讶。比如说1908年的奥运会啊，他的冠军，马拉松的冠军是海耶斯。海耶斯的这个马拉松当时这一届比赛被称为20世纪最伟大的比赛。这个海耶斯最后啊，他获得了冠军，也创造了世界纪录。他的世界纪录是马拉松42公里2小时55分18秒。这是在上个世纪这个世界上跑得最快的长跑的选手，就是2分25秒。但是我想告诉大家的是，现在波士顿马拉松的报名要求就是3小时5分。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一个普通人要去参加波士顿马拉松的报名要求就已经接近了100年前的世界冠军的水平。我在和我的同事一起探讨这个成绩的时候，有些人会觉得说，哇，是不是人类的体力就是有在这个将近一个世纪当中有巨大的这个进步啊，所以我们会跑得更快了。现在的世界纪录是2小时2分57秒，就是也就是说我们提高了将近50多分钟，将近一个小时的成绩。这是世界上专业的运动员之间的较量啊。如果大家认为这是由于人们的体力的话，那我想给大家讲1908年同样是奥运会当中，当时有一个跳水项目，这个项目当中有一个技术动作叫空翻两周，就是跳起来在空中翻两周，结果有一个运动员因为这个动作差一点受伤，所以后来这个奥组委说这个跳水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运动啊，他们建议取消跳水项目。但是现在的话，仅仅是一个初中生他去进行跳水的训练，他就可以非常轻松地完成空翻两周。不仅仅是这样，到高中的时候，一个跳水运动员基本上可以完成空翻4周，而现在的运动员不仅可以翻4周，而且能在翻4周的时候还进行旋转旋体。所以在一个世纪之前，人们认为那些过于危险竟然要取消的项目，在现在看来根本就没有任何危险性。那么这一个世纪过去，到底是什么发生的变化？是什么导致人的天赋巨大的提升？当我们在生活当中见到一个某一方面特别出众，比如说能迅速记住数字，钢琴弹得特别棒，托福分数考得特别高，英语极其流利，或者是掌握很多外语的人的时候，我们通常会把这些人解释为是他的天赋。实际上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就普通生活当中，大部分情况之下，我们都会认为那些有成就或者技能比较杰出的人，我们认为他是由于天赋的原因。而这本书啊，刻意练习其实给我们带来的，我觉得最好的一个收获，就是我们每一个普通人都能够在刻意练习当中获得一种可能性，或者是一种光明的未来 promising future 这种感觉啊。在刻意练习当中还给我们介绍了，在30年代有一个世界知名的音乐家叫 Alfred 曾经演奏过一个肖邦24首练习曲，在当年被称为权威的演绎。在过去，所有的这些音乐选手他要进行专业训练，都要听这个 Alfred 演奏的肖邦24首练习曲。但是也是一个世纪过去了，
这个知名音乐家演奏的练习曲被当作反面的典型，也就是说他们在这个练习曲的演奏当中找到了太多的技术的漏洞，被认为过于粗糙而根本就不能模仿，只能是作为反面的典型教材。实际上现在即使是一个音乐附中的学生，就是他即使是要去参加这个音乐学院的考试的这种学生，都要比这个世界知名音乐学家演奏的这个曲目更加的规范。那就是说时间过去这么久之后，人类之所以取得这些技能的伟大的进步，到底是由于我们有天才的人数增加了，还是由于其他的原因啊？那这本书 Erickson 给我们揭示的答案就是，是因为我们的训练方法得到了提升啊。所以这本书有一个中心思想，就是无论我们看到多么惊讶的成就，都是刻意练习的结果。我觉得在这本书当中呢，他花了很多的时间啊，数次去告诉我们，过去我们认为是天赋决定杰出成就的，其实都是我们理解错了，仅仅是因为他使用了正确的方法进行练习而已。其实这个我觉得看这本书当中，或者今天我们在听这个分享的时候，最大的意义就在于这里，就是当我们知道这个世界上的很多的技能的成就都是由于刻意练习带来的时候，我们就获得了一种信心，从而为自己的人生找到一种可能性，甚至是重新规划自己人生的道路。我觉得这个是这本书当中能够让人觉得很激动人心的地方啊。那我在看这本书的时候，也经常为这本书给我们展示的一些数据感到惊讶，比如说俯卧撑，普通人做俯卧撑做多少个，能做50个100个就非常了不起了，对吧？实际上我现在经常也做过俯卧撑，我就做个20个啊。那1993年我告诉大家，一个美国人在21个小时21分钟做了46001个俯卧撑，大家是不是觉得完全不可思议，已经完全超出人类的极限，甚至有时候会可能会觉得说应该是他的体力比较好。那如果大家再往后看的话，你就会发现更多的这种技能，实际上这本书最终它都会导向一个结论啊，就是只要经过练习，任何普通人都可以取得让自己觉得非常惊讶的结果啊，技能的竞技状态。2014年一个捷克人在12个小时之内做了4654个引体向上，是不是很厉害？当然除了这些人的体质确实是非常棒之外，他有一个很好的基础之外，最重要他取得的成就都是由于刻意练习，完全是由于刻意练习。如果这些即使是有天赋的这些人，他没有进行刻意练习，可能他和普通人一样，他可能能多做50个多做100个，但是他绝对也不可能到达4605个这样的状态啊。所以这本书给我们介绍了两种啊，在这个世界当中练习的方法。因为很多人会说，那既然是练习，我们的生活当中其实练习的时间不一定很少啊，我们都有十年以上的工作的职场的经验，那我们普通人开车可能也超过十年，有一些乒乓球或者是羽毛球的爱好者，实际上也经常兼职打羽毛球，像我的话，在我的朋友的带领之下也跑马拉松，也跑步，但是为什么一个普通人永远没有办法和专业的运动员相比呢？啊，所以这本书当中给我们介绍了两种练习的方法。第一个叫天真的练习，就是反复的做某件事情，并且指望我们能够在反复的练习当中提高技能水平。但是除此之外，还有第二种练习叫刻意练习。刻意练习就是讲一个人不断的跳出舒适区，为了新的技能目标而进行训练的练习。在介绍完这个刻意练习之后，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来告诉大家普通人为什么能够从刻意练习当中获得巨大的杰出的出众的技能状态啊。给大家讲一个在1924年4月27号纽约阿拉马克的一个酒店进行的一场比赛啊。那这个象棋大师叫 Alexander 那一天他决定要和26个最优秀的国际象棋手进行挑战啊。26也就是他同时要跟26个人下，而且非常有意思的是，他跟这些人下棋不是摆棋盘在那里下，而是盲棋，就是完全没有棋盘，所以在他的大脑里面有832个棋子，有1664个方格，都要通过在他大脑里面心算的方法全都把它记住。像这个比赛
超比赛的时间超过12个小时，在凌晨2点才比完。大家看一下结果啊，他和了4盘啊，不分胜负，输了5盘，赢了其中的17盘。这26个国际象棋选手都是顶尖的高手，他跟他们比赛的时候，他会发现他能够赢其中的17盘，整整12个小时，他要把这26个棋盘全部在心里面全都记住。大家会不会觉得说，哇，这些人的能力已经完全超越了普通人？那为什么？我刚才讲到的这个，就是卡莱基梅隆的这个大三的学生，他能记住82个数字，这个国际象棋大师 Alexander 他能和26个选手一起进行盲棋比赛，他的原因在哪里啊？他做了哪些事情让我们就真的可以做这件事情？普通人是怎么样去寻找这个路径的？Ericsson 在刻意练习这本书当中给我们介绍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叫心理表征。他的这个书面的解释这样，他心理表征就是指某个物体、观点、信息相对应的具体的或者是抽象的心理结构啊，这个大家可能还不是特别明白，还是比较抽象的。那我给大家简单的解释一下啊，这本书当中列举了一个概念叫狗，就狗这样东西对于普通人来说它代表的什么？狗是那种四条腿长着毛，有那样的嘴巴，比较喜欢跟人类一起相处，然后喜欢摇尾巴，然后喜欢吃肉的这么一种动物。其实狗和狗之间它的差距，它的长相是非常非常大的，但是普通人能够迅速的通过对于狗的各种特征去判断这一类动物是不是狗，而且他把对于狗的这些所有的理解一点一点加入到狗的这个定义当中。所以狗这个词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其实不仅仅是一个中文狗这个词，它还代表了狗的大部分的特征，比如说它的触感啊，你看到它的样子啊，所以你能够在看到具体的一个动物的时候判断它属不属于这一个类别。当我们在进行阅读、交流或者向他人表达这个狗的时候，实际上都携带了这个狗的某一部分信息。但是一个人在平时的时候，他不需要把狗的这些信息全部放在他的短时记忆里面，因为人类的短时记忆上是有限的，我们刚才说只有7个，但是并不意味着这些信息他是记不住的。所以如果你要问一个人到底记住了多少英文单词，这个人是没有办法告诉你的。但是当你拿出一个英文单词的时候，他能告诉你这个单词他背过还是没背过，有没有在他大脑里面。那狗这个词，我们不断的把各种意义添加到狗这个词里面，我们心理学家把它称为心理表征。而心理表征是我们在从事一个复杂技能时候的一种单位，我们通过心理表征去执行大部分的技能。就像一个滑雪运动员，他要从一个坡道这里从上面滑下来的时候，实际上他瞧一眼这个坡度，看到中间有什么技巧，什么地方应该转弯，他已经建立了大量的如何去处理这个坡度的所有的知识，他只要看一眼就完全知道了。我小时候的话，其实我学了二胡，我在学二胡的时候，我也会发现其实二胡有很多的音，比如说快弓，它是很相似的。所以当我在学习更难的这个曲目的时候，我应用了我之前，比如说我学八级的曲目的时候，我应用了六级以前学过的大量的心理表征。所以我在学八级的时候，我不是完全从头开始的。当一个孩子在进行阅读的时候，每一个普通人他在从事一些使用一些技能的时候，都是通过心理表征的方式大量的去做很多的处理。所以如果我们再回头来想这个卡莱基梅隆的孩子，他为什么能够记住82个数字？简单的说，我刚才给大家报了这七个数字啊，我给大家报这些数字的时候，对有一些人来说，这些数字比如9321对于大部分人来说是没有意义的。但是对于卡莱基梅隆的这个孩子呢，他在训练的时候，他已经将比如说这种数字串进行意义化了。比如9321就是93年2月1号他买了一条狗，所以9321这个词对他来说只是一串，9321就是93年2月1号他买了一条狗，所以他首先会把这一串叫买了一条狗。后面我给大家报的数字是1576，比如说他最好的两个朋友，一个是15岁，一个是76岁。所以你会发现他说我买了一条狗，我的最好的两个朋友，这两个信息是很容易储存的。
那我买的狗是什么？93年2月1号。那我的最好的两个朋友的年纪，一个是15岁，一个是76岁，所以他就能够把93211576这两个数字迅速的意义化，并且把它记下来。这就是他的心理表征。对于很多人来说，这些四个数字是没有心理表征的，但是对于这种82个要记住词的人，他必须要将这种心理表征，这种数字的心理表征储存在自己大脑里面。所以当你去为一个能记住82个数字的人感到惊叹的人的时候，其实你会发现他只仅仅是花了一些时间在这些心理表征上进行训练。如果大家仔细再去看那些弹钢琴弹得非常好，英语非常好，小提琴拉得非常好，游泳非常好，或者羽毛球非常好，或者乒乓球非常好，能够使用出非常复杂的技能的人呢，你会突然会发现这些人仅仅是用正确的方法花了一些时间训练他的心理表征。所以当 Erickson 在介绍这个概念的时候，我拿我自己的实际的经历去看，我突然有很多东西在我的脑袋里面全都豁然开朗啊。比如说这个我举一个例子，就是我特别喜欢用创业这件事情把它看成是一个技能啊。对于我来说，创业是一个技能啊，所以我在新东方工作了11年之后呢，我在2014年的时候呢就建立了一个公司。那对于我来说，创业这件事情大部分都是陌生的，我非常忐忑，因为我不知道如何去管理10个员工、20个员工、30个员工。那实际上我们现在的员工已经到了100人。那我们在2018年4月的时候呢，又并购了一个那又增加了100人，那我们现在有200人。那你在管理这个公司的时候，就大量的决策和技能，怎么开会，怎么跟员工面谈，怎么开除一个员工，怎么招聘一个员工，怎么评价一个员工，怎么跟员工签订薪酬协议，怎么去创造一个项目，怎么跟家长去面谈，怎么让员工去执行你的指令，怎么开大会，有非常非常多的事情。但是我到现在啊，创业我个人的感觉还好，就还比较轻松。那我这些技能来自于什么地方？我突然发现，其实我在创业的时候，我应用了大量我在新东方工作时候的，就是这11年我在课堂里面，我在管理当中，我和不同的人进行交流时候所学会的那些技能，帮助我建立了很多的心理表征，所以使得我现在在创业的时候能够去应用我之前的一些技能。啊，那如果一个孩子有学习乐器的这个经验，他就会发现，实际上他每周或者是每天去做的这些事情，也是在建立很多的心理表征。一个储存大量心理表征的人，就是一个技能出众的人，而这些技能出众的人，他在进行一个复杂程度非常高的比赛的时候，实际上他的内心是非常平静的，他不需要做很多的决策。比如说一个攀岩的运动员，他在摸到一块石头，他瞧一眼下一块石头的角度，他就迅速的知道了抓握的方法、脚的成立的方法，他腰要不要用力，这些他迅速的，而这些东西都是他在平时当中进行反复训练，他不需要做决策。我听到这个韩寒也是在中国非常优秀的一个赛车手了，他有一次说，他说真正厉害的赛车手，他们在开车的时候是非常平静的。我其实最开始的时候听到这句话，我不是特别明白，因为对我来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开车飙过车啊？有些时候我下班的时候，我会开车故意飙一飙车。你有没有发现飙车的时候，一个人普通人啊，他的肾上腺素大量的分泌，然后他就会非常紧张。比如说我晚上我飙车的时候，我就会手心出汗，然后心脏砰砰砰的跳啊，当然那种感觉给普通的人带来了很爽的感觉，对吧？但是对于专业运动员来说，他在赛车的时候，他急速的拐弯甩尾，然后迅速的加速，对他来说这些动作都是非常平静的，因为在他的练习当中出现了无数次，他根本不需要做任何的决策。有点像我们普通人开车去上班的时候，对吧？当你看到一个红绿灯的时候，你说前面有三辆车，后面有一辆车想超你，右边好像看起来是辆红色的，是一个女司机，可能她会突然刹车。你做了，你看了无数的信息，然后你排除掉一些信息，比如说那个人肯定不会并道，那我现在可以往前再开一点。这个红绿灯我以前走过好多次，它应该是三秒之后就会变绿了，所以我刹车不用刹得太着急。然后你就一瞬间就做出这些决策，你不需要仔细的想。啊，如果
我现在再想一想，在技能应用的过程当中，比如说这个演讲对我来说也是一个技能训练啊，因为我在新东方11年，然后再加上创业的4年，实际上大部分时间我不断的做演讲或者在课堂当中，所以公众演讲现在对我来说实际上是一件很平静的事情啊，很多时候我已经不会特别紧张了。所以我在演讲的时候，大部分讲过的内容都是我经过非常长时间的练习，所以我如果觉得说我的这次演讲讲得非常好的时候，我都是非常平静的。那什么时候就是说演讲会非常累呢？就是你突然发现这个演讲你很陌生，你不知道怎么去掌控，你现场要不断的做各种决策，你讲完的时候会很累，然后会大汗淋漓哈。上周六的时候我做了一场演讲，我就不是特别满意，然后我就跟我的同事说，哎呀，讲砸了啊，讲得不好，就是因为你在现场做大量的决策。如果从这个角度我们来看的话，如果我们来看那些高手，你就突然会发现，所谓我们羡慕的这些高手，根本不是由于他们的天赋比我们好，或者是这些人天生就比我们厉害，仅仅是因为这些技能出众的人在平时进行了大量的刻意练习，从而在大脑当中储存了很多的心理表征。所以一个象棋大师，他实际上是一个记棋谱的大师，据说他们储存了50000个数据块，就每到一个棋子的时候，他就知道这个我曾经见过，他把它储存一个模式，他不需要把棋子上800多个全都记成，说我800多个棋子都需要记，不需要，他只需要记这个已经到了这种样子，到了 A 这种模式，第二个棋盘到了 B 这种模式，然后他可以迅速决定应该做什么样的反应，而这些反应也完全储存在他的大脑里边。如果我们通过这个概念去解释这些技能出众和杰出的人，我们就突然发现，所有的普通人都有成为大师或者是某一方面技能出众的可能性，只需要你在练习的时候遵循以下4个原则。这4个原则啊，所以是刻意练习的4个原则，我把这4个原则给大家分别分享一下啊。第一个就是，天真的练习永远不布置有挑战的任务，但是刻意练习永远是做有挑战的任务。比如说普通人开车去上班，他不会说你看我今天是30分钟到学校，明天我要29分30秒，再过一天同样的路况我要再提升30秒，然后最后他能达到，就是他开车去上班的时候他能达到，比如说30分钟的路程，普通人30分钟他无论如何20分钟他一定能开到。跑步的也是这样啊，如果一个跑步的人比如说他跑5公里，他是30分钟跑完，那么他不断地提出挑战，29分28分27分，有些时候他会在27分钟的时候停留很长的时间，但他反复不断地练习提升自己的体力，或者是均匀地去分布自己的呼吸，或者调整，或者是做腿部的很多沉重的力量，最后又从27分提高到了25分钟，25分钟他又进行了平静，他又进行体能训练，然后不断地做准备，最后突破25分钟到了23分钟20分钟，这个就称为有挑战的任务。所以一个好的刻意练习，就我们让孩子啊去进行托福或者让他学钢琴，大家有没有发现他应该每一周都要领到一个新的任务，而他这一周都为这个新的任务而奋斗，这一周一直在做这件事情。从我们所观察到的一些托福高分或者是学习效率提分非常快的学生，大部分都有一个特点，就是他每一周领到新的任务的时候，他的完成度都是非常不错的啊。我们在第三讲啊会讲这个动机的问题啊，到时候我们再来是哪些孩子他会去完成这些有挑战的任务。那所以刻意练习的第一个最重要的这个原则就是有挑战的任务，第二个叫在专注下练习。专注下练习，因为我特别想谈一下这个专注度，很多人呢其实对于专注这个词理解的还不够啊。我们经常会给孩子一些建议，说你认真一点，你专注一点，到底什么是专注。我个人认为我小的时候的专注度是非常好的，比如说我妈妈经常说我只要读一本书的话，谁叫我根本是听不见的啊。我现在还能回想我在初中的时候去读这种武侠的小说呀，琼瑶小说呀，还有知青小说呀，我喜欢的一本书的时候会完全沉浸其中。
但是又不得不承认哈，当我们成年之后，我们突然发现我们的专注度在下降。我在人到中年的时候，觉得一个巨大的危机，就是我突然发现，有些时候即使在一个谈话当中，我也会从这个谈话当中跳出来。我在做很多事情，尤其是我现在在阅读的时候，我在家里阅读的时候，我经常就是读到半夜的时候，我的思维就已经跳到我的工作当中，明天要举行一个什么样的会议，要跟谁面谈，我们哪件事情要做什么样的调整。因为成年人脑子里面的事太多了，所以专注度不断的下降。那今年年初的时候，我突然定了一个新年决心，就是我突然想学钢琴，好像小时候特别喜欢钢琴。我在做钢琴训练的时候就会发现呢，我年轻的时候学二胡学得非常快，三年的时间我就通过了八级考试。一般即使是业余选手，很少有三年时间，第一年就考四级，第二年考六级，第三年直接考八级，迅速的过。那现在对我来说，三年的时间我要通过钢琴八级基本上是不可能的。我现在第一年的话，对于我来说基本上还我连一级都还没有过呢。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经常回到家在练钢琴的时候，我一边练，其实我的心思根本就没有在这个钢琴曲这里。但是我又是一个有意志力的人，对不对？我非常想练好钢琴，我是有这个动力的，所以我知道我一定要练满40分钟。这个时候我就会迫使自己坐在那个钢琴前面，但是我的心思又不在，等于到了40分钟之后呢，我会安慰我自己，你看这个曲子我弹了七遍了。实际上当我真正走到老师的这个课堂里面的时候，老师的这个对我的压迫感，他说不行，你这个来这一个小节就这四个音，你先弹哪个，双手配合是怎么样。我就突然发现我在老师上课的那种情况下才是真正专注，而我在专注的情况下，我会发现我在平时一个星期都纠正不过来的一些错误和双手配合，在老师那里其实只需要三分钟而已。就是他盯着我，你别往前弹，你就把这个小节弹会，你这条节没弹会你糊弄什么呢？哦，我突然发现，哎呀，真的只有在上课的情况下才是专注。但是这样的话，我就理解了另外的一本书叫《练习的力量》，他曾经说过一句话，就是通常我们 20% 的练习时间贡献了 80% 的练习效率。就是低质量的练习远远难以达到高质量练习的哪怕是一点点练习时间的效果。所以我们很多孩子说为什么这个提分慢呢，或者怎么样提分更快一些啊，其实真正的最重要的这个原因就是因为高质量的练习啊，这些高质量的练习是什么？其实就是第一个是要有挑战的任务了，第二个是要在专注下练习，专注下。另外的话就是我们有很多的家长，当我在讲到这些原则的时候呢，他们都特别希望，他说哎呀，既然你知道这些原则，那你让我们的孩子做呀。我在这里要特别强调一点，就是一个练习者往往他在进行练习的时候都是独自完成，所有的教室所有的教师必须他只能充当一个陪伴和提醒的作用啊，所有的练习者必须自己去承担我现在说的这个练习的四个原则的责任。如果是你期待另外一个人帮这个孩子去实现讲的这些，我敢保证这个练习者一定不可能成为某个技能出众的人啊。那这是前面两个原则，第三个原则叫分开重复练习，这个很容易理解了，分开重复练习。像我们原先在拉二胡的时候啊，第一个星期大家知道是做什么吗？就是运弓，叫运弓，根本就没有手指的哆来咪发嗦拉西哆都没有拉，就是它两根弦嘛，就是哆嗦。我们在宿舍里面每天至少练三个小时，就是练哆，就一个弓运过去，然后回来嗦，然后老师上课的时候50分钟竟然只给你讲这一件事情，就是你运弓，你的动作，你的手腕是不是放松的，你是不是往回收了，你的运弓，你的大拇指和你的食指是不是能够握住这个弓。而这个训练其实对于后面你的训练的整个方法又非常非常重要。所以后来我在练钢琴的时候发现，老师在第一节课的时候就是教我怎么弹哆来咪发嗦拉西哆，就是哪个手指要怎么抬，到底是哪个关节用力，不能手腕带动，也不能大臂，这些都没有动作，你必须要手指要抬起来，整个是你的手指在弹钢琴。然后第一个星期我都是做这件事情，完全不会弹到什么曲子，没有什么快乐可言。
但是我特别能理解，因为我是学过其他乐器的，我就特别能够理解老师遵循的这四个原则啊。那这里有个非常，这本书哈，刻意练习当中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观点，我看了之后我就会心一笑。他说，对于专业运动员来说，练习就是我们在做一件事情，完全没有快乐可言，没有享受可言，只有业余选手才会享受。是他提到了，就是在日本的时候，他们曾经找过一群业余选手和一个专业的选手，他们一起来进行歌唱训练。他会发现啊，这些业余选手去做访谈的时候，经常会说一个感觉，就是说上课好有意思，很开心。但是专业选手完全没有这个感觉，他们只觉得我每节课都是在改进某一个动作，改进这些动作只是为了取得更高的技能，这里面是没有什么快乐的。技能训练根本就不是为了享受，而是提高你的技能。所以其实这些观点反复不断的去印证，我从来不强调快乐教育。我们在进行托福训练的时候，深知托福是一个非常有深度比较艰难的目标，所以我们比较少考虑到孩子是不是学得开心。虽然有很多家长是希望孩子变得很开心的，比如说我们把孩子的手机收掉，就是因为想让他更专注，但是很多孩子是不高兴的，是不开心的，但是一直坚持这种价值观。当我在读这个刻意练习这本书的时候呢，我当时觉得是哇，真的能获得很多共鸣啊！这是一个大学教授，他把大部分的时间都花在了刻意练习的这个研究上，而他做的很多研究成果又和我们在现实当中做的事情是非常吻合的。那对于一个只是通过经验去设置一个这样的学习社区的人来说，能够得到一种学术的这个理论的支持，还是很开心的。那今天我们分享这本书的时候，当然是分享给更多的人啊，就是你如何去指导孩子的这个刻意练习，或者是如何给孩子选一个什么样的老师啊，或者孩子自己，你们听这个书的分享的时候，又觉得说，哦，我的练习应该包含这些原则。刻意练习的这四个原则是包含反馈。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啊，专业的运动员都是一对一的教练，而大家看这些钢琴啊，或者小提琴啊，或者音乐教育啊，这些歌唱教育啊，大部分都包含了一对一的反馈。所谓一对一的反馈，就是他告诉你说你这个动作做错了，你这个动作都做对了，然后你通过反馈去纠正你的技术动作。啊，这本书在后期呢，我特别想讲的就刻意练习在教育当中的应用。我们传统的教育大部分是一个班级，我们的老师很少对学习者进行反馈，所以如果其实用刻意练习的方法来说，我们传统的教育的学习效率是非常低的。我们大家都有传统教育或者班级教育的这种体验，如果严格意义上说，我们在传统的班级教育当中学到的技能是很少的，少得可怜啊。比如说我当时在练二胡的时候，我有一个同学呢，他就想，他说你们去吧，我不想去老师家里上课，所以我跟一个朋友就去了，但另外的一个同学他就自己天天在宿舍练，然后看看我们怎么练的，他自己就怎么练，他想我不用花这个钱呢。但是一年之后，实际上当我们看到这个没有参加课程一对一课程的同学，我们突然发现他不仅音准节奏处理乐曲的方法运功的方法全都不对，就是整个他就完全没有进入到二胡演奏的这个世界里面去，他一切都是很业余，就是在我们眼里就根本看不下去那个二胡曲，就拉的这个曲子。所以其实他这个区别更多的是你有什么样的问题，这个老师给你指出来啊，当然指出来之后你通过一定的时间然后去纠正他，这个是最重要的。只要是能够做到刻意练习的四个原则，我们在大部分的领域也可以像其他一些卓越的运动员，或者某一方面技能极其出众的人一样，在某一方面展现惊人的技能，我觉得这都是有希望的。其实这本书当中给我们展示的就刻意练习的一些非常重要的四个原则啊，所以回过头来，当你再去听一些比如说莫扎特的这种天赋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可能在思考这些天赋的时候就会有另外的一种观点了。莫扎特四岁的时候就完全可以演奏小提琴大键琴，然后他在据说在11岁的时候就可以作曲啊，所以大部分人都会认为莫扎特是由于他的天赋啊。
但实际上哈、啊，当你真正去看莫扎特的成长过程，你会发现莫扎特像四岁的时候，他爸爸就全职教他小提琴、大键琴。然后他有一个姐姐，他姐姐实际上11岁的时候就已经是一个钢琴演奏家和职业音乐家。实际上莫扎特的父亲在很小，在莫扎特很小的时候就写了一本幼儿音乐教育的书籍，实际上他是有非常丰富和科学的训练方法。而且莫扎特有一个非常惊讶的这个能力，就是我们称为绝对音准，就是当他听到任何一个音高的时候，他就马上知道这个音高是多少，一个小鸟唱歌的时候，他马上可以用钢琴模仿出来，这个被看成是一种无法模仿的天赋。但是在2014年的时候呢，东京有一个音乐学校，有一个心理学家叫神原才子，他招募了24个2到6岁的非常普通的孩子，经过训练，这24个孩子所有的人都培养出了我们被认为是天赋的这种绝对，类似于像莫扎特这样的绝对音准。所以这本书啊，当你不断去读这本书的时候，你真的能够建立一点点信心，就是说嗯，我们每个人都是普通人，但是经过训练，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培养和发展出一种超乎他人的能力。我觉得这个书，这是给我们非常非常有能量的一个观点啊。所以我想起了一句话，就是有一次还是在非常四五年前的时候，我看到有一个人在博客当中，微博当中写了这么一句话，他说，你知道为什么儿童学东西很快吗？你看他们学语言，学滑冰，学游泳，很快啊。然后他说答案是什么？因为儿童心中没有恐惧。我当时觉得嗯，突然点出了一个我想了很久没有想明白的事情。对呀，儿童他没有恐惧，他不怕，他的心中没有存下任何的偏见，或者认为我自己不会。所以我觉得说，阻碍我们学习技能的最重要的原因，有些时候实际上是内心的恐惧。就是到40岁的时候，还会认为自己能学会钢琴吗？能学好数学吗？可能对于大部分人来说，我们随着我们年纪的增长，我们都会放弃自己在技能学习的这种可能性。哎呀，我就是数学不行啊，我就是唱歌不行，我就是音不准啊。实际上我在小时候的时候还不觉得自己唱歌不行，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突然发现自己唱歌很难听。我现在内心就天天想一件事情，我说什么时候我要找一个一对一的教练教我唱歌。而且我隐隐约约有一种感觉，我觉得经过训练，我也能把一些歌唱得不错。而这个在几年前我完全没有那种感觉。但是这个就是我的进步，就是我内心的恐惧减少了，所以我才会开始学习钢琴。大概在如果十年前，如果你要问我说你能跑完马拉松吗，我觉得简直不可能。但是我在35岁的时候，我的好朋友王延明，他说我们一起跑步吧。那个时候正好我稍微有一点点人生的危机，我就觉得说要从一件事情艰难的事情当中找一些这种人生的意义，那就跟他一起跑。那实际上跑步的时候，当时我觉得第一次应该是5公里吧，我跑到2公里的时候是整个人都不行了，我就会发现他们都是谈笑风生，还跟我聊天，那我已经上气不接下气了，还跟我聊天了，我完全就讲不下去。然后到了2公里半的时候呢，他们有一个山坡，然后他们有一个非常莫名其妙的规则，就是遇坡则冲，就遇到坡就要往上冲啊！我当时心里全是绝望，跟着他们大概跑了一半吧，冲到那个坡上面，我整个人都不行了。但是到了第二个星期我恢复过来之后，我就想好像我都扛过来了，这个星期要不再跟他们跑一跑吧。但是发现第二次跑的时候真的好很多，能喘得过气来了，能够聊几句了。所以呢，后来我跟他们大概跑了三四个月的时候呢，他们就怂恿我去跑北京马拉松。那当然我跑不下来，但是我跑了一个半程，我跑了22公里，我也觉得也非常了不起了，我是巨大的进步。所以在2015年的时候呢，我跟王老师就去了纽约，跑了第一个纽约马拉松。像我不知道纽约马拉松上是非常非常难跑的一个马拉松，因为它有五座桥，就你每一次上坡的时候对体力是巨大的消耗。所以我跑完的时候我整个体力都崩溃了，我脑子只有一个想法，我靠，天哪，为什么要干这件这么傻的事情呢？啊，可能整个早上4点多起床，一直到跑完的时候都已经晚上了。所以但是我跑完之后给我巨大的信心，所以在第二年的时候我们又去跑了一个墨尔本的马拉松，后来我们又去清迈又跑了一个半马，就是
突然觉得哦，原来一个完全不能跑步或者觉得自己体力很差的人，经过一定的训练也是可以跑完马拉松的，这个在我人生以前完全不可想象。而非常有意思的是，我在跑马拉松这件事情当中获得的竟然是学习其他技能的信心。因为我跑了马拉松，我就觉得一切都是可以经过训练可以做到的呀，所以我就开始学数学，所以我找了一个老师教我 GRE 数学，我上了大概十堂左右的课。我当时有个强烈的感觉，我真的觉得其实数学也没有很难，而在我过去对我自己的评价，我总觉得数学是很难的。所以我觉得刻意练习这本书其实告诉我们啊，或者是给大家的一些建议，就是我们的家庭呢、啊、对于孩子的技能训练啊有一些重要的这个建议，我迅速的总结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不要再相信天赋，而是要相信练习，一切的好的技能都可以通过练习达到。第二个就是一定要鼓励孩子从小要学习一个技能，可能是跑步，可能是英语。我回想一下我整个成长的过程当中，有很多的技能训练的过程，比如说二胡从零开始，三年的时间过八级，那或者是我学英语哈，完全是跟朋友在一起学，通过自学，那也能够流畅的英语，或者是管理的技能啊，或者是对于课堂的掌控，这些都是我练习刻意技能的方式。那这些刻意技能对于我的人生的丰富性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我在人到中年的时候，比如说我可以创业，那创业的话它解决了我的这个生活的问题，比如说我可以在人到中年的时候去学习钢琴，这个钢琴实际上是给我的学习钢琴没有达到什么太多的技能，但是给我的生活其实带来了非常丰富的这种多元性。那如果了解我的人可能会觉得我是一个比较闷的人，比较无趣的人，但是当我真正去学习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又会觉得自己生活是很丰富的啊，就是要让孩子从一个技能训练的当中啊去理解刻意练习的可能性。然后第三个就是要理解刻意练习不是一个享受的过程，只有业余选手才享受练习啊，不要去强调快乐。我们现在快乐教育给很多父母带来的误区是非常非常多的。任何一个孩子他有些时候在练习一样东西的时候，他可能会想放弃，我们父母要通过多种方式去鼓励孩子完成这个长期艰辛的刻意练习的过程。我在第三讲的话会展开来给大家讲就刻意练习当中如何去保持动力的问题。 OK， 刻意练习当中获得惊人的成就，再到刻意练习到底发生了什么，原来是我们出现了一个概念叫这个心理表征。成功的人是在应用心理表征做大量的决策，对于他们来说这些高超的技能其实是不难的。然后再告诉大家什么是刻意练习，刻意练习的四个原则是什么，以及我用我自己的一些经历结合我自己经历告诉所有的父母刻意练习的一些正确的态度，或者我们可以帮助孩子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当然其实你也可以想一想，我现在还有一些什么样的可能性，我可以去学习一个什么样的技能，我能不能学好。如果你觉得还学不好的话，再从这本书里面再找一找，找一找这个勇气啊。那建立了一个最基本的概念，就是说我们所发现的杰出的这些技能都来自于刻意练习，而不是一个人的天赋。还是有些人会稍微有一些疑惑，也有一些人会有一些怀疑，说真的是这样吗？难道每一个人都能够学到非常高级的技能？首先要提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在1987年这个 Ericsson 到马斯克普克朗研究所做的一个实验。那这个实验为大家所熟知，实际上是来自于另外一本书叫异类。在异类当中，这个作者啊叫 Gladwell 格拉德威尔，他创造了叫一万小时理论。这个理论实际上是在中国非常风靡的，也就是说在 Ericsson 在1987年的时候来到德国柏林艺术大学，这个艺术大学有3600名学生，这些学生都是非常有良好的演奏技能，而且从小的时候就开始学小提琴或者其他的乐器，然后才能进入到这种非常优秀的专业的音乐学院里面。那么他们在大学当中啊接受的这个教育课堂指导和技能训练都是非常相似的，但是呢这个 Ericsson 在邀请了这个30名学生进行调查研究的时候呢，他把这30名学生分为三类人。第一种他称为是叫杰出的小提琴学生，实际上你在看刻意练习这本书，就是不要去看异类这本书，实际上你可以得到更多的细节。实际上他是要求这个柏林艺术大学的教授去推荐说哪个学生你觉得是最杰出的，他的未来有可能是最好的成就，这是第一类学生。
第二类学生呢，实际上他在这个柏林爱乐乐团和管弦乐团邀请了一些中年的小提琴手，他认为技术非常好的。然后同时他还定义了另外一种，就是成绩一般的学生，这些学生未来毕业的这个出路呢，很有可能是到中学里面去教授这个音乐教育。然后他把这三种人分为从事音乐教育的学生、优异的学生和杰出的学生，在他们接受的教育、导师和他们自己练琴的时间都非常一致的情况之下，他发现这三类学生有一个是最大的区别，就是他们练琴的时间啊。他发现第一类的学生练琴的时间是3420个小时，第二类的学生是5301个小时，第三类学生是7401个小时。也就是说，那些最杰出的小提琴的学生，他们练琴的时间接近7400个小时。当然他在做这个实验的时候，他是要求学生写日记，就让他们每在晚上的时候把他们白天只要超过15分钟的活动全部记下来。然后他通过一种相对比较严谨的方法，最后获得答案就是不同成就的学生他们练习的时间是有巨大的差异的。但是这个科学实验实际上在《异类》这本书当中被改造成的1万小时法则，也就是后来我们非常熟悉的说，任何人在某一个领域要取得专家这样的水平、杰出的技能水平，他需要付出大约是10000个小时的练习时间。这个10000小时法则非常深入人心，以至于非常多的人都用这个方式去对照自己的技能训练。比如说我们说比尔盖茨，他在成为自己创业之前，自己有超过10000个小时的这个编程的时间。比如说披头士，他们有超过10000个小时的巡回演出的经验、演出的时间。我自己也曾经用这个10000个小时去衡量我自己的一些技能训练，比如说我在新东方工作了11年，那我每年授课的时间，就是在课堂里面站在那个讲台上的时间，超过了1000个小时啊，其实我直接用我的课表就可以统计出来，1000个小时实际上还是一种比较保守的估计。那我11年的时间实际上是有11000个小时，这样就使得我现在类似于我现在给大家讲书，或者是我要去开会，或者是我现在再继续去上课的时候，我基本是在使用我过去这10000个小时所训练的技能去完成这件事情的。对我来说，讲座或者是上课已经没有太多的紧张感，但是我还能记得我在第一年加入新东方的时候是24岁，我第一个月给学生去上课之前，真的觉得就前面一个小时简直就连饭都吃不下，非常非常紧张，然后我会无数遍在自己家里拿着小黑板反复的练习。然后11年过去之后，当然到现在已经15年了，15年过去之后的话，那我在授课这件事情上已经觉得是非常自然了。那这本书呢，我觉得应该是后面他所增加的章节，他对格拉德威尔对于10000小时的总结也提出了一些自己的质疑。他说在有一些领域，其实有些时候练习的时间并不到10000小时。这个格拉德威尔在卡莱基梅隆招聘的大三的学生，他实际上经过了几百个小时的训练，在记忆毫无意义的这种数字串的时候，就已经取得了巨大的进步。所以这个作者对10000小时理论也稍微有一些不同的意见，但是他还是非常赞同强调在刻意练习的时候，练习时间对于技能的重要性。我们练习的时间很短，一定它的效果是不好的。所以我把这个10000个小时呢，在这个我们的这个托福研究托福的课堂当中也做了一个应用。因为实际上问到我关于这个托福训练的这个练习时间的时候的家长也是非常多的，所以后来我在课堂当中就单独做了一个这样的回答，叫一个孩子从托福60分到100分，他需要的进步的这个训练时间需要1000个小时。也就是说一个孩子托福60分，一般情况之下一个高一的孩子在没有经过托福训练的时候的普通的成绩就是60分，他要考到100分，如果他每天进行3个小时的练习，那么他需要333天的时间，也就是说需要大概1年的时间才可以从托福60到100。我觉得有了这个概念之后，可以很好的指导很多家长对于孩子的进步有正确的估计。
但是敢于表达1000小时托福练习原则的老师其实并不是很多。我们有很多人因为特别怕家长失望，所以我们会故意去夸大学生的进步，比如说10小时提分20、30小时提分40，类似于这种表述非常多啊。那我特别能理解，在我们的行业整体是比较这种营销导向或者比较浮躁的情况之下呢，很少有人能够把这个原则说出来。觉得我们应该就一种非常客观科学的态度，应该以一个教师的心态，那我认为我就实际上就是一个技能的导师，我作为一个导师，我要非常负责任的告诉所有的家长和孩子，如果你们需要托福从60提到100，实际上你们需要1000个小时的训练时间。那有些人觉得说啊，我的孩子不可能每天三个小时练习托福，因为他平时有作业啊，我根本就做不到。那我觉得大部分的孩子实际上在暑期寒假或者是11类似这样的假期付出更多的练习时间，比如每天6个小时或者7个小时。我现在印象当中，我昨天给大家讲的我学二胡，我练习时间最长的每天超过10个小时的练琴时间，基本上每一天都能保持6个小时。我记得那天暑假的时候呢，我们在我们老家租了一个6层的房子，我们3个人啊，有2个是去我们老师家上课，有一个没有去老师家上课。我们租了一个这种，大家知道在15年之前，我们老家啊南方的这个夏天是非常非常热的，最顶层的一个毛坯房，没有任何东西，连粉刷都没有粉刷，全是水泥地，而且是非常粗糙的，就是那种混凝土的地。然后我们铺了一个草席，摆上一个琴架，就是那个房间所有的家具，然后我们每天除了睡觉，其他的所有的时间都是用来练琴。整个暑假60天的时间，2个月啊，我们为了考级就在反复的训练，每天练琴的时间都超过10个小时。那么这样其实也是有一些用的啊，所以这样实际上是当孩子在学校的时候，每天练习的时间大约是1小时，然后暑假的时候可能是6到7个小时的练习，加到一起，他也需要1000个小时的练习时间。实际上一个孩子如果通过1000个小时就能把托福这件事情完全解决和搞定，对于所有的留美家庭来说一定是一个福音。大家千万不要听到之后，我的天哪，要这么长的时间，我根本就不愿意付出这么多的时间。确实是我们在留美的行业当中见到了有太多的父母特别希望快，而这些所有的家庭最终都特别慢，他们所走的弯路比那些愿意付出1000小时训练时间的家庭往往要多得多啊，所以一万小时练习理论呢，通常人们认为好像是格拉德威尔提出的，实际上却是我们今天这一本更加严谨的专著啊 ，Ander Erickson 啊，就佛罗里达州立大学的这个教授，在他这里首先提出来，这个实验是真正是这个 Erickson 做的这个实验啊，这是我们今天要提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去观察一个技能的高手，我们会发现实际上练习时间是非常重要的。那格拉德威尔给我们做出一个巨大的贡献，就是他告诉我们10000小时练习非常重要啊。这个10000小时使得深入人心，我觉得它的正面意义还是要大于它的不严谨性，它让更多的人对于技能训练的杰出的状态有了更好的心理准备。那一个人要想把钢琴学好，小提琴学好，成为游泳的高手，羽毛球的高手，或者是赛车手，他大部分情况之下他需要付出10000个小时的练习时间。当然这个刻意练习提到一些细节，就是他发现芭蕾舞选手，20岁左右的芭蕾舞选手，他们付出的练习时间是10万个小时啊。然后他提到这个披头士，他说他巡回演出，那么他们统计的方式，格拉德威尔的这个书的统计方式是巡回演出需要付出8个小时。那实际上经过这个 Erickson 的统计，他认为其实披头士在巡回比赛当中只付出了1000多个小时的时间，也就是说这个时间实际上还是有一些弹性的，但是付出长期的时间确实是成为高手技能高手的最重要的条件啊。那如很多家长在我提到1000小时练习理论，或者是听到这个10000小时的时候，都会产生很多疑惑，说那行呢，那我就没日没夜的练10000个小时就行了呗。那我做饭呢，开车呀，或者我们普通人从事的很多活动，比如说我们打字啊，使用电脑啊，但是我们却很少发现一个普通人在生活当中
能够通过重复或者只是付出一万个小时，比如说保安看门看了一万个小时，难道他就技能有什么样的进步吗？确实做不到。所以在这里我特别想非常详细的展开富兰克林学习国际象棋失败的案例，来告诉大家这个一万小时练习理论当中到底有哪些细节是这本书给我们展开的。大家都知道富兰克林对吧，他那肯定是杰出人物啊，他是科学家发明家，就是大家听到的那个从天空当中引电流的那位啊，他也是一个外交家出版家，他的这个书穷查理智慧书是美国文学的经典，现在已过去200多年依旧是经典，所以他的写作水平非常非常好。但是有一个让他自己非常很崩溃的一件事情，就是他没日没夜的练习国际象棋，他非常希望成为国际象棋的大师，而且他在诸多的领域都已经实现了巨大的成功，所以他觉得他应该能够练好，但是他的棋艺却没有任何进步，像他下象棋下得很差，国际象棋下得很差，而在当时那个年代，国际象棋被看成一个人的类似于智商或者是智慧的代表，就是您能把国际象棋下好，往往是真正的技能高手。所以这个富兰克林这个很郁闷啊。那这本书啊，刻意练习非常详细的分析了富兰克林为什么他的这个国际象棋没有下好。那在分析他的国际象棋失败之前呢，这本书给我们展示了富兰克林练习写作的方式。我觉得富兰克林练习写作会给人带来很多的启示。当时富兰克林没有人教他，但是他就是想成为一个写作非常厉害的人。记得有一次他年轻的时候看到《观察家》这个杂志，他看到里面的文章，他觉得文章叹为观止，写得非常好，所以他下决心，他就一定要把文章写成像他这样。我们可以来观察一下一个人在没有导师的情况之下，他是如何去设计一个练习，然后把自己的水平不断推向这种完美的境界。你看他做的事情是什么啊？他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他看《观察家》的两三个句子，然后呢他在忘记这，等他忘得差不多的时候，他在重写这些句子，他会发现观察家里面所使用的那些非常精准的词汇或者句子的写法都是让他难以达到的，所以他就不断的去回想，然后再去模仿。他持续的做这件事情做了很长的时间。像今天我在准备这个讲座的时候，有一句话是我在樊登读书会当中听到的一句话，就是我今天早上去上班的时候，我在开车的时候听樊登读书会，我听到一个表达方法，就是一个人在错误当中是可以学习的，他可以学到很多东西，但是这个表述方法是什么呢，我已经想不起来了。所以今天我在准备 PPT 的时候，给大家写了一个叫有建设意义的错误，但是我总觉得我的这个表达方法没有我今天上午听到的那个那么好，所以今天实际上我在做这个准备之前啊，今天晚上实际上我就放弃了陪这个小宝和阿宝的时间，然后我一个人坐在我自己的书桌前，就不断的在想，那我找不着啊，没有办法，我只好在讲座之前又把樊登的这个书又重听了一遍。后来我发现他说的那句话叫什么，叫富有成效的挫败感。我不知道大家的感受是怎么样，但是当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说对对对，就是这个富有成效的挫败感比富有建设意义的错误这个表达方法更精准，更能反映我想表达的意思。实际上这就是刻意练习啊，所以下次当我在鼓励一个人说犯错是可以学到很多东西的时候，实际上我使用的表达方法我应该改成叫富有成效的挫败感这个词。那富兰克林实际上他就做了这件事情，他看这个句子，然后他重新去写。我们有很多学生，那他托福写作当中遇到的问题其实和富兰克林的写作遇到的问题是一模一样的，就他写出来的文章他总是觉得很差，但是当他看别人的文章的时候，他不觉得别人写得好，这是问题吧。而且他一个学生学习的时候从来没有想过自己写的这么烂的托福作文应该可以设计什么样的方式去得到进步，而是不断的依赖一个老师，或者是问这个老师我今天应该做什么。而且有些学生懒惰的程度到了只要你今天不告诉他今天的作业是什么，他就不知道今天要干嘛。有些孩子在背诵完晨读的时候，我说今天有几个任务，这个孩子一脸迷茫说不知道啊。
如果是连这种意识都没有，是没有办法，你付出一万个小时是没有用的啊。所以富兰克林的方法对于孩子，其实不管是托福学习或者其他学习，都有相当好的参考的意义。就富兰克林会自己去设计，我看别人写的怎么样，然后我自己去重写这个句子，但是马上富兰克林就觉得这件事情没有意义，他马上就失去信心，失去了这个兴趣了，然后他就做了第二件事情，他觉得说我自己要写文章，然后他记住了这些文章的大概的主题，然后他自己写了一些文章，然后和原文对比，他要对比之间的逻辑，句子和句子间的连接，用词的准备，然后句子和句子之间的搭配，长短期之间的节奏感，朗读起来这个韵律，他要去对比。但是他那个时候他就发现自己写的文章最大的问题就是他的词汇量不够丰富，他不断的惊叹为什么观察家这些人能把词汇用得那么好啊。像我在背诵这个 GRE 词汇的时候，也感觉啊，确实是 GRE 的每一个单词都带着很多微妙的感情色彩，往往每一个英文词汇其实我之前都背了另外的一个单词，比如猜测这个单词我们都知道叫 guess 对吧， GUESS。 那实际上在英文当中猜测这个单词上是有非常非常多的表达的啊，比如说在英文当中猜测这个单词，我在 GRE 单词当中有个叫 conjecture 这个词汇，当时我就觉得说，哎，就为什么，就是你当 guess 这个单词已经有了，为什么在 GRE 单词当中要搞出一堆的表示猜测的单词呢？为什么 conjecture， 我给大家写一下 conjecture 啊，非常复杂，不好用，也记不住啊。但是我有些时候在看电视剧的时候，我会发现电视剧里面当中一些人物他在表达一些特定的场合，甚至有些时候要故意使用一些 GRE 的单词来表达他当时的幽默感，这个就是精准词汇的力量。所以富兰克林做了第二件事情，他觉得说我要练习我的词汇，然后他做了一件什么样的事情，真的很少有人能想到一个人会在自己主动的情况之下能去做这样的设计。他把文章全都改成诗歌，因为他认为诗歌使用的词汇是非常丰富多彩的，所以他看一遍这个文章，然后就把写诗，然后再把诗改成散文，因为散文又需要有逻辑，有句子和句子间的连接。我当时在看这个富兰克林这些写作的设计的时候，我其实心里面想的应该怎么样去教孩子的托福写作，或者一个孩子应该怎么在托福写作当中不断去推进自己的写作水平，怎么样去提高自己的词汇量。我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写作爱好者，像今天我一共写了三篇文章，我的每一篇文章都需要相当长的时间进行修改，就是我写好的文章我会把那些用词，我会不断的去读这个词，不断的去体会啊。我记得有一次我在读那个村上春树的这个文章，当我在跑步的时候，我在想什么的时候，他说他在波士顿呢，他喜欢沿着查尔斯湖在那跑步，然后跑步的时候有些时候呢，他就发现有一些年轻的脚步啊，健美的身材，他们跑到他前面去的时候，他的这个马尾辫在后面摇摇晃晃，似乎向他这个挑衅，意思是展示自己的青春。偶尔呢也能看到一些穿得非常慷慨的女士，我当时就因为这一个单词，就是穿得很慷慨，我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表达方法。但是在那一刻，我因为我知道这个其实村上春树是日语翻译过来的，但是真的非常准确，穿得很慷慨，这里面表达了非常多的情绪，用词非常准。所以富兰克林做这件事情，把文章改写成诗啊，我已经忘记了我是怎么去推进我自己的写作的，但是我每写一篇文章，我是非常急迫的渴求我的同事给我反馈，如果没有任何人告诉我的文章写得怎么样，我很难受。所以比如说严明啊、陈哥呀、贾老师啊、杜通啊，这些我身边的同事每一个人都曾经给过我反馈，如果他不说点什么，我特别难受。就是当然很少有我的同事会告诉我说这个句子写得很好，但是实际上一个写作者希望获得的反馈实际上是，很多时候当我写完一篇文章的时候，非常奇怪的是，一个写作者，包括像连月这样的30年以上的写作者，他会非常焦急的在他的微信平台后面等待别人给他的留言和反馈，以便告诉他到底是写的怎么样啊。所以其实写作者是很渴求这种反馈，然后不断的去纠正自己的写作
啊，这样的话他才能推进自己的文章。下次仅仅是因为你把某一个词用准了，其实就是刻意练习当中的进步。然后富兰克林把诗改为散文之后，后来他又厌倦了这件事情，后来他又做了一件事情，就是他把从这个文章当中摘出很多句子来，然后他把句子的顺序全都打乱，然后要把句子要组合到一起，再组成一篇新的文章。如果我不说，大家也知道富兰克林在锻炼自己的什么？逻辑感，文章推进的速度，对不对？这恰恰是很多托福的学生最大的问题，就是写出来的文章没有逻辑感，同时写好几件事情，写出的文章没有事实支撑自己的观点。我们经常在托福写作课堂当中叫展开一个段落或者展开一个文章，很多学生不知道怎么展开一个段落。我在写完文章的时候，我就会在内心去读我的段落，读段落和段落之间的联系，读段落里面的句子和事实是否能够证明我前面提出的观点。其实这些都是逻辑训练啊。那当然和我其他的技能相比，和我上课的技能相比，我的写作训练并没有一万个小时，我还处于我的写作训练过程当中啊，我训练的时间还不够长。而且当我读到富兰克林的这种训练方法的时候，我会觉得我还没有像他那样不断地把自己推向极致。所以富兰克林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作家啊，他的书籍200多年，现在还是美国文学的经典。但是他的国际象棋呢，那个时候的国际象棋的大师都在欧洲，所以他很少有机会能够和这些国际象棋大师进阶。最重要的是，那个时候没有人去总结这个棋谱，就是国际象棋大师没有把他们下棋的那些非常高的境界储存下来，然后让富兰克林不断地去研究、模仿、学习，他做不到这一点。所以富兰克林天天下棋，天天下棋，但是呢，他没有办法去推进自己的技能，最后他就只能是平庸。我讲富兰克林这个案例是想告诉大家，因为到昨天为止还是有非常多的人坚信，是不是天赋依旧可以解释这个世界上的很多的问题。因为我昨天在讲的时候，我知道大家肯定不会有特别强烈的共鸣，就是说哎呀，肯定这个世界上是有天赋的，一些人一定是比我们厉害的。我讲完之后大家没什么感觉，但是当昨天我看回复的时候，我就发现其实我们依旧没有改变我们的认知，任何一个普通人他都可以获得极其杰出的技能。还是有大量的人是怀疑这件事情，比如说富兰克林，他有足够的毅力，对不对？因为他在其他的领域都获得相当的成功，这是一个已经设计出刻意练习的人，他应该有理由在另外一个领域获得成功，但是却没有，仅仅是因为他在另外一个领域没有按照刻意练习的方法去推进。所以不管是像富兰克林这样的人或者是一个普通人，最重要的是你的练习时间够不够，另外你在练习的过程当中是否充分的去训练自己，这是特别重要的。我们每一个人都打字，对不对？但是我们有没有人能够把打字的速度不断的往前去推进呢？一个普通人，我今天在读到这本书给大家做分享的时候，我就想到在我的打字过程当中有一个我特别特别痛苦的，可能是受我的方言的影响，就是这两个拼音我永远分不出来，一个叫落，一个叫漏，对不对？已经过去了10年了，我永远分不出这两个拼音有什么区别，所以我每一次在打字的时候，我总是反复的去试探，只有当他打出来之后，我发现落和漏，哦，我说我打错了，但是我却没有去纠正它。如果设计一个练习去提高自己打字的速度的话，其实我应该设计一个这样的练习，我应该找一段专注的时间，比如说15分钟。第二，提出一个目标，今天我要打出1分钟100个字，然后我要看哪个地方我打错了，然后我要纠正它。如果我发现是 LUO 和 OOU 这两个分不清，我应该不断的反复的去敲打这两个拼音，以便去强化打出正确的，或者我要找一堆这样的词去训练，这样的话我的打字速度才可以提高。其实对于普通人来说，我们生活当中每一天都要进行大量的技能，我们每个人都要做很多很多的事情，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设计出一些迫使我们自己技能的往前的方式去啊，我们每个人都能设计一个让自己的技能不断往前推进的方式。但是很可惜的是，我认为很少的人能够去做这件事情。
啊，刚才我在留言当中还是看到了，每个人都有自己不同的天赋，否则每个人都是霍金，所以不是一切都是用刻意练习可以去解释的。我恰恰是不认同这个观点的。霍金之所以能够到达他的方式，如果大家能够用智商来解决问题的话，你会发现啊，如果我们认为国际象棋特别代表一个人的智商，但是研究结果在这本书当中恰恰告诉我们，国际象棋这种特别展现一个人智商的这种技能，非常非常难、非常复杂的这个规则，而国际象棋大师在智能测试当中，他的成绩都是很低的，都是低于100分。我们很多普通人啊，记得我们小宝好像最近也做了一个智商测试，成绩还非常高。但是智商相似的人却并不意味着他们能够掌握类似于国际象棋、小提琴或者其他一切这样的技能。所以在技能练习过程当中，其实99.99%的原因都是由于是否有效率的刻意练习。那这个是我们在生活当中提到的，就是说如何创造一个能够改进大家心理表征或者是练习效率的练习。好，那一万小时在托福当中的这个练习也给大家讲过。那今天我要讲第二个问题，就是成年人的技能学习啊，就是我的一个朋友如阳的爸爸啊，他在孩子成年之后啊，开始跑步，跑步完了之后由于跑步当中所获得的这个信心呢，然后又开始学英语。那我在当中想告诉大家的就是说，大部分的家长会认为说孩子技能学习还是比较容易的，但是成年人呢？能不能把技能学习这件事情做好呢？所以今天我要给大家再给讲一个故事，是瑞典的佩尔霍尔姆洛夫这个人，他在69岁的时候，他要学习空手道培训课程，然后他的目标是他要在80岁的时候获得黑带啊。因为我自己没有练习过空手道，所以我并不知道这件事情的艰巨，但是我觉得应该是很难的。啊，那这个69岁的佩尔，他每周练习的时间是5到6个小时，然后同时他还做10个小时的其他的这个体能锻炼，所以他还是很勤奋的。但是他在练习3年之后啊，他觉得自己已经越来越难进步了。那个时候他好像是通过了绿带，那他就给这个 Ericsson 写信，他说从班课改为个人训练课，他给这个 Ericsson 写信，要求这个 Ericsson 呢给他提供一些建议。Ericsson 呢给他提了以下3条建议啊，我觉得3条建议呢对于我们成年人如果要学习一个技能是特别特别有帮助的啊。他提的第一个建议是，他说你以前是怎么上这个空手道培训的？然后他告诉他是班课，然后他给他的一个建议是你要改为个人的训练课，就是你要求一个导师。我们很多技能的高手哈，在他已经到达一定的阶段之后啊，比如说你的钢琴已经8级或者10级，其实你自己就可以进行诊断。当你一个曲子没有弹好的时候，你的心理表征能够帮助你去建立大量的反馈，然后你会去纠正你的某些错误的一些这个技能。但是一个人在建立心理表征之前，他需要先去倾听他人的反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一个教练。很多人都表达过。他们自己没有请过教练，和他们请1对1的教练之后，他们的技能学习当中获得的突破和欣喜感，就是一个人健身啊，自己每天去这个健身房，然后自己练练练，没有什么感觉，但是有一次他就突然一冲动，订了一个这个1对1的这个教练课，然后教练给他练，他就突然发现，哇，他以前根本就不是在健身。而像我们现在跑步的话，我们也是自己跑。我相信，如果我们找一个跑步教练来进行训练，那我的马拉松成绩、骑上成绩是非常差的。但是我相信，如果这个教练来1对1的练习我的话，我将会取得更大的进步。所以，这个 Ericsson 给这个佩尔69岁的佩尔，第一个建议就是你要把你的班课改成1对1的这个训练课程。第二个就是他建议这个佩尔去提升他练习的专注度。有些时候，甚至练习的时间可以短一些，不需要练那么长时间啊。原先我们关门是不，中心关门没有时间的，随便你学习到几点。我们有些孩子能学习到晚上12点，所以我们看到晚上12点群里还有老师在做反馈。后来我们要求孩子9点钟之前必须把所有的练习全部完成。实际上，一个孩子从早上8点半一直学到晚上9点，他已经学习了超过12个小时的时间，太长了。很多孩子12个小时的有效练习时间可能只有3到4个小时，甚至更少。
他真正沉浸在里面非常紧张的练习时间是很少的。像一个人非常紧张的练习，他的体能消耗是很大的。这里面这 Erickson 的一个研究员，一个研究生，在佛罗里达州立的这个研究生，他在听 Erickson 这个研究结果的时候，他说我想起来了，我有一次在打高尔夫的时候，我的教练就问我，他说 Justin 你在干嘛，然后这个 Justin 就说我在打高尔夫啊，他说不对，你只是在击球而已，我在旁边看了你很长时间，发现你根本就没有投入到打高尔夫当中，你没有观察自己，你没有体会自己，你只是在击球，你没有练习高尔夫啊，这是教练说的。很多时候我们练习了大量的时间，很多孩子呢，实际上他在进行托福训练的时候，他只是把时间填充满，他没有真正去观察自己到底哪里有问题，怎么改正，哪个词用的不好，什么没记住，这个词我已经是第几次见到。前两天和我们一个老师在这个做练习的时候，在做面谈的时候，我们那个老师说，这个孩子在三行前有一个单字叫 landscape， 大家知道啊， landscape 这个单词很简单的一个词汇其实是，然后在三行之后，这个孩子又把这个单词标出来，把中文写到旁边，这什么问题？三行之前出现的一个 landscape 这么简单的单词，就过了三行你就忘记了这个单词，你刚刚标注过中文，你要再标一次，这种学习是无法容忍的，这种学习是没有任何作用的啊！不管是69岁还是19岁还是9岁的练习者，他们得到的建议就是，你应该怎么样去推进你的技能练习，你要投入到练习当中去啊。那这本书还提到另外一个奥运会的这个游泳运动员叫 Natalie Coughlin， 他拿了12块奥运会的奖牌，他说对我想起来，他说我之前在进行游泳练习的时候，实际上我根本就没有投入到游泳，我只是躺在游泳圈里面等待奥运金牌的到来。后来有一次他代表加州大学去参加一个比赛之后，他突然间意识到，其实他以前根本就没有在练习游泳，他只是躺在那里，根本就没有练习。所以这些实际上呢，也是对于我们来说也是非常好的建议。第三个就是要更短的练习时间，一定一个孩子背单词不要超过一个小时，就不需要就大量的老盯着那本书干嘛呀，你要有更好的注意力啊。背诵单词实际上是盖住中文反复的回想，是很辛苦的，超过40分钟就会很累，你背的更多之后，实际上你现在背的单词会覆盖你刚刚背的单词，记忆实际上是有冲突的啊。这些都是我们，其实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也大量的回想起我们社区里面的很多的学习方法，我个人还是非常非常有共鸣的啊。那瑞典的这个佩尔霍尔姆洛夫，他在69岁的时候学习空手道，那72岁的时候他已经训练三年了，给 Erickson 写信， Erickson 给他提供了一些建议，那后来的话练到74岁的时候，他已经通过了蓝带，他的下一个目标就是黑带。所以他觉得说，一个69岁的一个人，他要进行有效的练习都可以获得非常高的技能，何况我们其他智商正常的人，其他智商正常的人只要经过大量的练习。我在这里特别想强调一点，就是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看到了大量成就杰出的人，比如我们看到商业当中的马云，或者是我们看到小提琴手或者钢琴手，这个时候我们会把他的杰出的成就归纳于他的天赋，或者是他跟我们是不一样的。但是实际上我们忽略一件事情，就是普通人和这些杰出人物的最大的区别，其实不在于起点，不在于智商，不是在于上帝给了我们什么，而是在于普通人和成为这个杰出人物当中的这个大量的时间。这一段解释是我们所忽略的。我之所以不希望让天赋论主导我们的思想，是因为我想给所有的家庭、所有的父母、所有的孩子都有一种希望，并且当你在成年之后，当你在某一件事情真正获得了一种自我认同的时候，那我必须要承认，其实我小时候是一个非常自卑的一个孩子，小时候非常内向，我没有什么取得什么样的成就。那我后来成为一个新东方的老师，当然也得到了很多的认同。那我刚开始在新东方上课的时候，一直认为自己不是一个特别好的，不是一个特别优秀的老师，因为我在17岁之前都没有使用过普通话。
我在十七岁的时候说普通话，我觉得非常奇怪的一件事情。而我在新东方的时候呢，竟然要用普通话，还要创造一个幽默的效果。下面坐着200个人的时候，我要去掌控他们的注意力，让他们享受这个课堂，其实对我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挑战。但我在新东方11年之后呢，实际上我获得了一些认可。然后当我在进行创业的时候，因为创业实际上是一个九死一生的事情，很多人都死了。我长期以来都不愿意承认自己创业似乎取得了一点小的成功这件事情，我总是觉得说我们只是没有死而已。然后现在在4年的时候呢，也每年服务上千个留美家庭，我终于承认可能是活下来了。因为创业90%的企业其实都是会倒闭的，而你成为一个非常幸运的人，慢慢的我就获得了一些自我价值和成就感。那这个在这个过程当中，然后我在坚持跑步，然后我突然看到自己潜力，我就开始学数学，然后再结合我之前英文学习或者我其他的比如说乐器的学习的经历，我突然意识到一件事情，这个世界上其实最重要的根本不是天赋，即使是对非常自卑的孩子，小时候可能认为自己什么都学不会的，他的到人到中年的时候也可以获得大量的认可。所以我现在很多朋友或者什么，最近这几年变化非常大，可能创业对于你来说带来最大的进步的就是你这个人。而创业最难得的地方就是在于它让你变成一个 better person， 你变得更好一些了，这个时候你就产生了一种信心，其实这个世界一切都是可以掌控的，我们完全没有必要把人的成就归结于天赋，我们只是我们的时间和我们的训练方法，我们没有把时间投入到应该某一个地方，不管是托福或者是英语，每一件事情都可以被人学会。接触了大量我们在第一年看起来完全没有希望，根本就不可能托福考到100的孩子，最后经过可能2年或者3年的训练，他们的成绩都考得非常高。就在前2天，我们有一个初中的孩子，我在第一天见他的时候，实际上我真的难以相信他能考到107这个分数，因为在我看来他的托福成绩根本是没有数字可以表示的，就是0分。而我的同事呢，这个家长说句实话也非常非常难沟通啊，他每次都是一节课去一节课，然后剩下的我不知道，然后给我们提了大量的要求，但是我们的同事坚持下来，不断的给这个孩子关心布置新的作业，最后在大概1年半的时候，这个初中的孩子竟然考了107。那所有我们所接触到的案例都向我们展示每一个普通人技能的可能性。 OK，技能和技能之间的区别，如果是在于练习的方法，如果是在于练习的时间，其实对于大家来说更为现实的一个问题，实际上是有些时候是我们或者是我们的孩子坚持不了。所以今天我们要讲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练习的动机。因为这本书的话，刻意练习这本书啊，在大家如果看这本书的时候，大家会发现它的主题其实是有一些重复的，在后面的章节其实也更多的是在不断的重复前面关于刻意练习的几个原则，尤其是我们重点讲的四个原则。但是在后面的这个章节，就是保持动机这个方面，还是引起了我的很多的注意，我觉得这一部分非常非常值得去分享啊。首先第一个就是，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每一个人都会在新年制定很多很多的决心，包括我自己也都会制定新年决心。那在美国的这些二手网站上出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就是一到春天一过，二手网站当中的吉他销售就会非常多，而且价格会非常便宜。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人们制定新年决心的时候总是下定决心说要把吉他弹好，但是坚持了2-3个月之后发现自己坚持不下去，所以就把吉他给卖了。同样，如果大家观察一下中国的二手网站，类似于这种二手相机非常新的这种物品也同样非常多。大家可能在年初的时候，新年的时候准备要去健身俱乐部啊，或者是要减肥啊，或者是要跑步啊，往往都没有做到。在我的朋友圈里面，一些比较成功的创业者，他们在新年的时候也制定了很多新年决心。我讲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呢，我还能够想起来一些我的好朋友，他们在春节时候发的新年决心的一些朋友圈。如果用现在的观点啊，比如说有一个人说每天做100个俯卧撑，我即使不用去问这个老师，我也相信这个老师早就已经忘记了自己的决心了，早就已经不记得了。所以今天讲的这个保持动机，这个话题之所以重要，我相信不管是我们自己还是为了辅导我们的孩子，我们都很关心如何保持动机。
那今天的话，我把作者的观点总结成了三个非常重要的建议啊。第一个建议会让我们稍微会有一些惊讶，因为他说没有一般的意志力可以保证人在任何事情上都坚持，所以动机很重要。和我们经常所看到的就是意志力很重要啊，我们经常把一些成功的人士归结为意志力啊，比如说俞敏洪创办的新东方，这是需要巨大的意志力的一件事情。大家想想中间吃的苦，什么去贴广告，被人用这个用刀捅啊，或者是被人拿麻药打在用大象的麻药针打在他身上啊，所以大家试图去还原这个过程，都觉得所有成功的人士他需要极其强大的意志力，所以这就解释了很多人为什么刻意练习，没有学好吉他，没有学好泳，没有跑步，没有减肥。但是这本书当中给我们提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角度，他认为这个世界上没有一般的意志力，因为一般的意志力也就意味着像富兰克林这样学好了写作，学好了一个方面的，他能够在另外一个方面同样也做得很好。这个书当中用了一个例子，就是在美国的这个 Spelling Bee， 就是拼字大赛的孩子。拼字大赛的孩子要记住大量的词汇，其实一般的美国的这个普通孩子是不需要去记这么多单词的，有一些单词可能他们在一生当中都无法遇到，所以很多时候他和记住一些枯燥没有意义的数字是差不多的。但是这些孩子每天要付出数小时的时间去练习这个生僻的单词，并没有证据表明这些每天去背诵单词的孩子，他们可以在钢琴、游泳或者其他的项目上都可以坚持非常好。如果我们说意志力是一般的，就是在你身上你就可以把所有的事情都做好，那为什么意志力没有帮助这些孩子在其他的方面可以坚持的比较好？如果我们看我们身边的人，大家总能找到你身边的朋友有一些在节食、跑步、练钢琴、写作或者是阅读或者学英语方面坚持的不错的，但是并不意味着说一个有意志力的人他能把一切都坚持得很好。所以作者在这里给我们提出了一个观点，其实动机最重要。比如说节食这件事情，在我的35岁之前，我一直是在取笑那些所有节食的人，因为我觉得节食是一个不存在的需求，对我来说啊，因为我从小就比较瘦弱。所以当我每次看到这些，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同事孟静老师，他能坚持一个月吃赛百味或者是轻食，一个月的时间真的非常难，因为在我看来那些食物完全没有任何味道，它能坚持的非常好。那是不是我们断定说，哎呀，孟静老师是一个意志力很强的人，或者还是断定他在节食这件事情上他有非常强烈的动机啊？在我38岁39岁或者到最近的时候，我突然间也开始加入了这种节食的队伍，就是有些时候会有意识的中午少吃一点或者是不吃饭。而这个需求其实在我之前，在我38岁以前的人生都是不存在的，你要我去坚持做那件事情，我确实坚持做不到。那比如说写作这件事情其实也是非常痛苦的，那但是对于我来说，每周写一篇文章对于我来说基本是刚需，我不需要坚持，因为我没有写就很难受。同样对于大部分的普通人来说，刷牙、洗脸这些事情其实都不需要坚持，都是非常自然而然的事情啊。就是我们觉得说，如果你不刷牙洗脸你就很难受，你是有这个需求的。所以这个作者给我们提供的一个启示，就是告诉我们说，其实增加动机特别重要。就一个人他为什么要做好一件事情，那很多家长会问说，胡老师你说没有所谓一般的意志力，要增加动机，那你看我们这个孩子啊，那我们就假设他的意志力是正常的，这个孩子那你怎么去增加他的动机呢？那这个书当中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建议，就是大部分的孩子其实都是为了追求父母的认可，从而坚持练琴或者学习其他的一个技能。这个给我一个很大的启示，因为在我的面谈当中，我发现有太多的父母实际上并不会逼迫孩子去做这件事情，但是当我们谈到动机的时候，一个非常小的孩子其实是无法理解去坚持一个十年的技能训练的意义的啊。比如说今天下午的话，我这个特意把我的工作推掉了一些，去陪我的孩子练足球，陪小宝练足球啊。
就是练足球，在足球场上，我觉得可能我应该是一个最沉默的爸爸。基本上练3个小时，我在旁边不会说一句话，我不会在旁边大声的叫喊。但是我观察到身边的很多的父母在陪伴的时候，会非常语重心长的去跟孩子说："你有没有用脑子啊？你要先观察，你知道吗？你要观察之后你再踢球啊。"因为他觉得说去启发这个孩子的思考可以让这个孩子踢得更好，但是实际上我看到大部分的孩子是听不懂父母对他们这些道理，就是这些道理没有接受到他的内心当中啊。实际上，孩子之所以踢球，大家知道是什么吗？不是因为父母在旁边不断的语重心长的告诉他做人的道理，而是父母来了。像我陪这个胡小宝踢球，就陪的会比较少啊。但是上周的话，孩子妈妈告诉我说，孩子他爸，你最近很少去陪这个胡小宝踢球了，然后我觉得是对的，然后我就去了。去了的时候啊，我出现在球场的那一刻，我观察我们家孩子的这个表情，我确实感觉到他是发自内心的开心，就是因为你在场，你对这件事情关注，很多孩子是为了追求父母的认可，从而坚持去做一件事情。这给我们一个启示，就是我们很多时候父母说"我尊重孩子的意见"，岂不知我们的孩子在急切地寻找父母给他指引的道路。但是我有些时候我们父母没有打通这一点，实际上有时候父母应该非常大胆地告诉孩子："孩子，你应该练琴。"如果你不练琴的话，妈妈会很失望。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在这件事情上，真正的问题是在于父母。父母很多时候说不出这样的话，因为他觉得这没有尊重孩子的意见。可能是由于我们接受了其他，比如说民主啊，尊重孩子，或者我们小时候太少得到尊重了，这种，所以我们把就是父母追求，孩子追求父母认可这个东西呢，这种动力啊，也从孩子做一件事情当中都拿走了。所以我经常有家长问到说："哎，你看我孩子坚持做什么都做不了，你看学英语学了一段时间，弹钢琴弹了一段时间，游泳也游了一段时间。"好，这个时候我要给一个非常重要的建议，就是我们刚才这个 Erickson 给我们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理念，就是说没有一般的意志力，不要去考虑你孩子有没有意志力这个问题，要考虑他有没有动机。那他第一个动机是什么？这个世界，孩子天然的对于父母是有一种认可的，他一定希望父母认可他，所以父母应该利用好这种认可，让孩子去坚持一个刻意练习。父母强迫孩子做很小的时候啊，在他追求你认可的时候，坚持要他去做一些艰苦的事情，这是对的啊。这是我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思考。我现在数次面谈的时候，还可以听到一些错误的观念，就是很多父母都说："哎呀，孩子开心就好了啊，他愿意做什么啊。"甚至还有一些父母说："静待花开，让孩子自己去寻找。"我们观察到，大部分音乐天才都是音乐世家的背景，也就是说，一个钢琴练得特别好的人，一个歌唱唱歌唱得非常好的人，大部分是由于父母对于这个技能非常熟悉，所以他小时候坚持让孩子一定要做这件事情。比如说慎中国，因为慎中国是在前一段时间去世了，他是中国非常著名的小提琴家，他的父亲也是一个小提琴家，那小时候从4、5岁的时候就开始拿着鞭子站在旁边，就是一定要练好，不练好就开始打孩子。当然，我们并不赞同这个，通过打的方式让孩子，但是实际上父母让孩子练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动力啊。比如说，在我们家其实是缺乏足球练习的这种氛围的，因为我不懂足球，所以我很难跟我们家胡小宝就足球这件事情去进行评价。我只要告诉他应该怎么踢，他就说你会吗？啊，我当时就觉得挺哑口无言的，但是我的陪伴对他同样有重要的意义。啊，获得动机。那，Erickson 第一个观点啊，没有一般的意志力，因为没有说一件事情能保证孩子在任何事情当都成功，重要的是去提高动机。每一个人对于某一件事情的动机都是不一样的，所以父母应该做的一件事情是要利用孩子对于父母的认可去提高他的动机。那第二个事情就是，父母应该发自内心的认可和赞许孩子，以便让孩子获得一种自信，相信自己可以成功啊。有一本书叫《发现母亲》，他曾分析过这样的一个案例，他说，这个人成功啊，到底是因为什么？我们有一句话叫"3岁看老"，是吧？
三岁看小，五岁看老，啊，七岁看老。也就是说，这个孩子在小时候所体现的一种成功的气质，就是他坚信自己可以啊。然后发现母亲这本书当中把它概括为气概，气概，气概就是相信自己可以获得成功。刻意练习当中讲了一个这样的例子啊，有一个瑞士的一个中长跑运动员，是在20世纪40年代的一个非常著名的运动员，他是打破了15次世界纪录。因为他小时候呢就特别喜欢跑步，他爸爸是一个伐木工人，经常在瑞士北部的山区里面工作，就带着孩子。10多岁的时候他就经常在森林里面跑。有一次呢，他们就在森林里面找了一个1500米的一个路，然后就让孩子跑，拿着闹钟去计时。然后计完时之后，他的父亲就非常兴奋地告诉自己的孩子啊 ，Gone the heck。他告诉他说，孩子，你刚才的成绩是4分55秒，其实对一个孩子在山区当中跑到这个成绩是相当了不起的。然后这个孩子听了之后呢，非常非常兴奋，他觉得自己坚定自己在中长跑这件事情上是很有天赋的，所以他就不断的付出更多的时间进行训练，最后的话果然成为一个非常优秀的运动员。那这件事情呢告诉我们，这个运动员的父亲后来在回忆的时候说，其实孩子并没有跑到4分50秒，他实际的这个成绩是5分50秒，但是他为了让孩子相信自己实际上是跑得非常不错，是很优秀的，所以他就改了这个成绩。在事后回忆的时候，那这个父亲可能是用了一个善意的谎言，去让孩子获得一种自信。我们很多父母并这个要很危险，对不对？善意的谎言很危险，但是父母发自内心的认可和赞许孩子确实非常重要。我在这里特别强调了一个叫发自内心的认可和赞许啊。我要特别强调的一点就是说，我们孩子的很多的动机是觉得说我真的可以做到，这种迷之自信啊，到底来自于什么地方？很多时候是来自于父母的认可，而且这种认可是真心的，这个很难装。我要特别提醒，就是很多父母，孩子和孩子的能力是不一样的，有一些孩子的专注度非常深，有一些孩子的专注度会比较浅，所以呢，有些孩子在托福当中一天背30个单词，有些孩子背10个单词。我特别要提醒的就是，对于很多父母来说，去欣赏那个只能背10个单词的孩子同样重要，因为我们现在谈的是动机这件事情。如果你要增加孩子的动机，你就要发自内心的认可赞许孩子。在我的很多面谈过程当中，没有办法做到这一点的人非常多非常多啊。所以就很多人也会问呢，你看我的孩子和别的孩子相比，他就是整整差了75%的效率，别人背30个他背10个，我怎么去欣赏他？这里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视觉，就是当我们观察一个人的优点的时候，只能和他的过去相比。我们有句海明威曾经说过一句话，叫真正的高贵是优于昨天的自己，比自己的昨天好一些就是高贵。所以父母首先应该建立起这个评价体系，不能和别人比啊。所以我们说不要比较，不是不能和任何人比，和自己比是可以的，只要优于昨天的自己都是可以的啊。所以 Erickson 给我们提供的第一个建议，就是要增加动机而不是意志力这件事情上去做很多的事情。他给了我们两个建议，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发自内心的认可赞许自己的孩子，相信他，让你的孩子建立一种自信，他自己是可以成功的啊。第二个就是你要去利用孩子对于父母的认可，从而让孩子坚持做一件相对比较艰苦的，父母就应该打通这个认知啊，这是第一个建议，叫提高动机而不是意志力。那他第二个建议叫弱化停下的脚步和理由，增加前行的理由。保持刻意练习的人往往并不是由于每天都在用意志力去和练习的阻力做斗争，而是他通常培养了一定的习惯帮助自己前行。就像我们每天刷牙洗脚洗脸，大部分人不需要做太多的斗争，如果每天都需要付出极大的意志力和自己斗争，我相信这个世界上坚持刷牙的人可能很少，就是你已经变成了一种习惯了，它没有太多的阻力。我举个例子啊，就是大家在看电视的时候，大家有没有发现，有些时候晚上你放松一下看电视，然后你已经很累了，你知道这个时候要睡觉，电视也很无聊，但是有没有发现有很多人迟迟的不会去关电视？
为什么？因为关掉电视的那一刻很痛苦，人们为了避免这种痛苦，就一直在那里熬着。有没有这种情况？大家有没有经历过这种时候？所以我们做一件事情，哪怕是有非常微小的阻力，这件事情都变得很难坚持下去。我们新年决心的弹吉他、游泳、节食、减肥、跑步，如果你每天都要说服自己说我今天必须要早起去跑步，但是天气很冷，这样的话你就很难坚持长期的练习，所以变成一种习惯。经常坚持做一件事情的人会有一些小的 tips。 那刻意练习这本书当中给了我们两个建议，比如说在固定的时间练习，如果练琴三年或者四年的孩子还没有养成在固定的时间练习，他放弃的可能性就会非常大，因为他停下来的理由很强，每天都有一个停下来的理由。这个理由就是自己从电视面前关掉电视去练琴的这种痛苦，就是停下来的理由，要回避这个痛苦就不用去了。但是在固定的时间开始做某一件事情，就会变成一种习惯，然后慢慢的就会减除很多的痛苦。另外的话，你们一定要记住，所有困难的任务必须要在上午完成，不应该在下午完成啊。所以在柏林音乐学院我们昨天提到的一万小时理论的这个实验当中，这些练琴的孩子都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习惯，就是早上一起床就开始练琴。早上一起床就开始练琴，因为这个时候你心无杂念，你最好的这个身体的状况精力都投入到这里，早上一开始就开始练琴，所以困难的任务应该放在上午做。第三个是要设置分布的目标啊，我们很难一下子去达到我们在新年设定的那个目标。比如说如果你去问一般的人，你说你的这个目标是什么，他说财富自由。那从财富不自由到财富自由，这个目标是很远的，那他可能要增加自己的技能，换一份工作，投入到市场当中，创业，组建一个团队，创造一种好的产品，摆脱公司的亏损，最后呢公司终于开始盈利了，公司盈利之后呢再开设新的分校，最后的话实现财富自由。那在中间可能是比如说七年八年的时间，那对于一个人来说这是很艰难的。大部分希望财富自由的人最终都没有财富自由，是因为很少人会把财富自由这件事情设定为100个小的目标，然后每次都去执行一个小的目标。如果一个钢琴一级的人就下定决心自己要考过十级或者成为演奏者，基本是不太可能的。钢琴这种练习之所以成为大部分都能够掌握的一种复杂的技能，是因为现代的钢琴教育当中已经把钢琴分成了十个级别，而每个级别都有40个曲目，一个曲目大概练习的时间是一个星期左右。所以对于很多孩子来说，他其实不是面临了钢琴十级的这个任务，而是面临这个星期老师给我这个钢琴曲我必须要完成。我在学钢琴的时候，我就会发现其实我每周学的东西都非常非常少，我的上一个曲子和这个曲子其实真的都非常非常像。比如说我刚刚会弹 Do Mi So 的时候，然后呢然后要改成一个新的和弦，可能就是 Do Re So， 只是我中间的一个手指稍微调整一下。当然我对于我来说，我一个星期也要经历过巨大的挣扎，所以设定分布目标非常重要啊。所以弱化停下的理由就是让坚持下去不那么难。很多做得非常棒的人啊，如果有人问我，就是说比如说我现在能够坚持每天上6天班，我怎么成为这个的，我真的很难告诉大家我怎么一天就变成一个这样的人。但是在我的工作当中，我的责任感一步一步增加，我现在就觉得说每天6天去上班是自然的，是应该的，这是我的一个习惯啊。比如周六的早上8点半，我一定会出现在我们学校里去带晨读，这个对我来说是个习惯，它不需要特别多的理由，我也不需要经过很多的挣扎。所以要弱化停下的理由，要增加前行的理由。好，这是 Erickson 给我们的第二个建议啊。除了增加动机之外，还应该弱化停下的理由，应该变成一种习惯，应该在固定的时间做某件事情，应该设定分布的目标，不要想得太大。那 Erickson 给我们讲的第三个理由，我自己也是非常非常认同，叫在团体中最容易坚持。
佩尔的话在74岁的时候已经达到了蓝带水平，他已经离他的黑带越来越近了啊。那他在就是蓝带之前有一个阶段快坚持不下去的时候呢，他遇到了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就是在他的班上有一个比他小25岁的女性，也是一个这个就是也是一个这个他练习的这个伙伴，然后他们俩之间呢会成为这个反馈的伙伴，然后他们互相聊，这个人跟他的陪伴对于佩尔的坚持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另外的话在刻意练习，如果大家看了这本书大家应该也注意到，就是富兰克林做的一件事情，他在年轻的时候曾经组织了11位对学术最感兴趣的人，他们每周聚一次，然后每周分享一个话题，然后要求挑选某个人来写一篇文章。大家有没有发现，如果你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人，你是一个很多方面都做得非常棒的人，你还能组织11个人在一起去学习这件事情，有没有发现其实你没有停下来的理由。也就是说当你进入到一个优秀的团体，你往往坚持起来会容易得多得多。这一点当我讲出来的时候应该很多人都觉得挺有道理的，但是真正去实施的人相信其实不是那么多。我自己对这点特别有感触的原因是什么，就是我在二十岁的时候呢，我们都参加了一段时间工作一年多，但是我们觉得自己的英文都特别差，然后我们当时有一个好朋友，这个好朋友叫永军，他就召集了4个朋友，其中包括我，在我们老家的郊区租了一个农民的房子，然后跟这个农民说好一个月给他250块钱，他帮我们做饭，然后我们就在他的房子里面学英语。当时到什么程度，没有网络，没有电脑，没有电影，没有任何东西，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房子，然后我们四个人全都学英语。其实我的很多朋友的英语应该都比我好，我的英语完全是那个时候从零开始的。早上6点钟起床，12点钟睡觉。然后我有一个特别强烈的印象，就是我每次起床的时候我的脑袋都是晕的，因为我不是一个擅长于早起的人，我非常想多睡一会儿，所以我一定要到6点钟起。但是我6点钟为什么能起，是因为我的这些同伴们他们5点半就已经起床了。我们起床的时候呢会跑15分钟步，然后拿着一本新概念就开始读，就是一天读一篇然后背诵一篇，早上从6点15分一直读到8点钟，一个多小时的时间，我们就在 Last week I went to the theater, I had very good seat, the play was very interesting. 所以我的英语的语感实际上是在这段封闭时期给锻炼下来的，就是封闭到我的父母都不知道我在哪里，那段时间没有电话，不跟任何人联络，4个都是男孩子，也没有什么女朋友，也绝对不看电影，没有网络，也不能打固定电话，我们不跟任何人联系。就在这种苦行僧一般的封闭一样的环境当中，和4个伙伴一起坚持把自己的技能一点一点往前推进，我觉得这个如果我不是由于这一段团体的学习的话，那很可能就没有我后来的新东方的岁月。因为技能学习的突破是很难的，尤其是一个已经过了青春期的人，他要再去学一个复杂的技能，像英文小提琴钢琴，这些远远都比什么开车呀，甚至比游泳啊，如果不成为游泳教练的话要难得多得多啊。所以我现在回想的话，我都非常感谢我那一段人生，就是他给我的人生提供的一种可能性，否则的话我就不可能在新东方做老师，然后不可能由我后来来北京成为北漂创业，和我现在帮助所有的留美家庭。技能，我之前还提过一个观点，就是技能训练很重要啊，我自己认为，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山村里面来的人，那我是通过这个非常小的技能去突破，去打开我人生的可能性。所以我现在会非常强烈的去给家长一个建议，就是一定要让孩子在小时候学会一个技能。那今天的这3个建议啊，听起来还是非常 very constructive 啊，要去增加孩子的动机啊，有可能是来自外部的动机。要减少他的阻力，要养成习惯，并且要给孩子去找到一个团体，这个团体一定是非常优秀的。那今天下午练球的时候啊，胡小宝在练球的时候，我心里特别不太开心，不太高兴，原因就是因为在他们团体当中不认真练踢球的孩子非常多，
这些孩子就是基本只用了20%的时间倾注在教练的指令上，所以教练呢，12个孩子乱成一团，他花了大量的时间不停地叮嘱这些孩子应该做什么，而这个孩子练习的方法完全没有按照教练来，我特别生气，因为我认为这不是一个好的团体啊。我之所以不在场外大喊大叫的原因，是因为其实胡小宝是一个非常非常认真很执着，就教练说什么他一定要按照那样的去做。但是我们的孩子其实踢足球的时间是非常短的，踢得很短，他完全还没有踢到那些踢得特别好的孩子那样。但是教练不停地告诉我说，浩轩爸爸，你一定要让孩子多练，他真的很有天赋。我不知道这个教练为什么对我们家孩子那么欣赏啊，但有可能就是因为说他很专注教练的这个指令而已。所以一定要去找一个好的团体，大家都是专注于教练的，听教练的，教练要人干什么，然后在这个团体当中不断地把技能去往前去推进。实际上当我看到这个富兰克林在刻意练习当中的这个例子，我心里面都有所触动，就是我都想去组织一个4到5个人的这种学习小组，然后每周见一次啊。但是我转念一想，就是我的同事啊，我的跟我一起工作的这些伙伴实际上就是我的团体，我的学习团体。如果大家进入到这个团体的话，大家就会觉得第一个观点还是挺有道理的，没有什么意志力，人和人之间的意志力是相似的，只要你不生病，只要你的身体状态是好的，你就有意志力，你生病了你就没有意志力了，你累了你就没有意志力了，只要是正常的情况之下，你进入到一个好的团体当中，你就能够特别容易的坚持。如果想学好英语的人呢，我特别给大家推荐一个俱乐部叫 Toastmaster。Toastmaster 是有一个这样的规则，就是比如说7个人，一个人演讲，一个人计时，一个人评判他的语法，一个人评判他的用词，一个人评判他的逻辑，最后一个人负责提问，然后加一个主持人，7个人。然后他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分工，然后每一个人都要轮流演讲，由其他人提供反馈。我觉得我在听到 Toastmaster 的这个团体的形式的时候，我就觉得特别有道理，完全符合技能训练的我们谈的这些所有的原则啊。所以在团体中特别容易坚持，这一点我非常认可啊。所以三个观点和建议，第一个就是要提高他的动机，这个动机就是孩子相信自己一定可以成功，他获得了很多的赞许，然后他因为追求对于父母的认可而坚持做一件很难的事情，他可能会遇到挫折，但是这些挫折最后都变成有益的，叫富有建设性的挫败，然后他从挫折当中去学习一些东西。我们的父母看到孩子有一些挫折的时候，并不提供批评，而是继续去鼓励赞许，以便增加他前行的理由，然后让孩子形成习惯，弱化他停下的理由，帮助他去找一个好的团体，一个积极向上的团体。我们会在早读啊，比如单词比拼啊，长难句答辩啊，不是要去做一个课堂，去做一个留美的社区，在这个社区当中人是特别容易坚持的。这些其实都是暗合了刻意训练的观点，3条建议。那除了这3条建议当中呢，那如何在工作当中运用刻意练习，我也特别想迅速的给大家提这三点啊。我们每一个人都工作10年、15年，但是为什么有一些人能够成为职场的专家，或者在某一方面技能特别突出的人？因为有一些人不知不觉地遵照了刻意练习的结果，所以他在同样工作的过程当中，同样也花了10年，最后成为某方面的专家。比如说我们非常认可年纪更大的医生啊，而且外科医生，尤其是外科做了10000个手术的和只做了50个手术的医生，他的手术的成功率概率啊，或者是康复率是不一样的。所以当然对于每一个职场人来说，看这本书当中最大最大的对我们的启发和触动，就是诶，我能不能把我的工作变成刻意练习的一部分，我并不一定很辛苦，但是3年、5年、10年之后，我比别人的技能更超越，那我在职场就能获得更多的溢价。我觉得这个特别重要。比如说我现在我特别感激我在新东方的教学的岁月，为什么？新东方有个非常残酷的体机制，
就是每一次在上课的最后两节课的时候呢，会给学生发一张纸，让他们给老师评分，满分是五分，你给学生打几分，然后我们老师回避，会从教室里面走出去。我记得哈，当时打分是新东方教师的尊严，一个打分低的老师基本在新东方都是没有尊严的，没有自尊的，没有自尊心，没办法，打分是非常敏感的新东方教师的一个话题，打分低的老师非常难受，如果长期打分低，不需要任何人说，老师会自动离职。所以我在新东方刚开始的时候，以及到后面，我一直在胆战心惊地接受市场的每一个人对我的评价和反馈。当然他给我增加了很多的压力，但是他让我11年新东方的工作的时间变成了一种不断去突破自己技能的一个过程。所以我现在做这件事情，我并不能说我11年的时间和我现在上课的这个水平是一样的，现在会更好。谁推动的？是别人对我的绩效和评价啊。所以我给大家总结的这三个观点是这本书当中给我们带来的启示，就是第一，一定要让练习变成日常工作的一部分，不要每天都工作。我不知道大家是否听过，很早的时候有一篇文章，有一个小姑娘是一个名校毕业的，她每天做的事情是帮领导贴发票，她就跟这个领导说我要离职，领导就问她为什么，她说贴发票太无聊了，我做的是最简单最基本的工作，我真的，而且我是名校大学毕业，长得很漂亮，我找什么工作不行，我每天帮你贴发票啊。然后这个人就写了一篇文章，讲他自己最早的时候帮领导贴发票，贴到什么样的境界啊。他通过贴发票这件事情，不仅是发票整理的非常非常有条理，而且他梳理出来这个企业的所有开支的规律，领导在什么时候哪个日子需要花什么钱，应该怎么去做决策。所以他经常这个领导忘记的时候，他会迅速的提醒，他不知道这件事情无法决策的时候，这个人会迅速给他提供两个建议，他就从贴发票这件事情当中开启的训练，就我贴发票可以训练成对一个公司运营的理解，很厉害。后来这篇文章在网上得到了相当多人的认同，就是工作对于有些人来说可能是重复的，但是当你把工作变成是一种练习，是一种刻意练习，你就能推进自己的这个技能。比如说我们很多人都要做 PPT 的展示和 PPT 的制作，有没有任何人会说我今天的 PPT 会比昨天改进一个地方，比如说字号，比如说颜色，比如说图片，比如说排版。那 PPT 的展示也是这样，比如说我今天要做到比昨天的 PPT 展示更好的，比如说吸引人的注意力，或者是我声音的停顿，或者是我所应用的素材，或者是我的简洁性，或者是我对于时间的把控，每次都提出一个小的目标，对于听众也是一样的，也是可以的。听众说我今天也要听一个会议，那我提出一个小的目标，然后去实现它，最后工作就会变得不一样。那刻意练习在工作当中的第二点应用，就是一定要致力于绩效的改进和表现，以及如何提高绩效。在这个托福的训练当中，曾经有一个建议，就是说一个练托福口语的孩子一定要打开 iPhone 进行录音。为什么？当你录音的时候，就有人对你进行考核，你是不是45秒当中是否录完了之后你自己可以重新听，这是一种绩效和表现。但是很少有孩子会去使用这个录音这个工具，他不希望别人评价他，就像我在新东方所遇到的这些学生对我的打分一样，都会构成一种压力。所以如果要让工作啊，或者是让技能推进，一定要去改进这种绩效，致力于别人对自己的这个反馈。第三是创建有反馈的训练工具。对于所有的职场人士来说，遇到挫折是非常非常常见的，要把不足变成富有成效的挫折。挫折对于人来说有两种，第一种就是让人泄气的挫折，带来的全是抱怨，特别多。比如说我孩子托福分数降低了，掉成绩了，那父母唉声叹气，对吧？或者孩子这次单次考察考试不过关，期中退步了，每天都有大量的失败和挫折，这是第一种挫折。第二种挫折就是富有成效的挫折，一般我们看到挫折都是负面的，但是对于第二种人来说，它叫富有成效，这个词非常健康积极向上，给人带来很欣喜的感觉。
挫折也很有成效，很有建设性。就挫折是好的一件事情，是因为它能够在挫折当中获取一些有效的信息。我知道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应该怎么去改进。所以我在后面写了一句话，叫做自恋的危险，就是一个自恋的人是非常危险的。因为自恋的时候是拒绝别人对自己的评价，我很好啊，迷之自信，对吧？就是特别自信，但是是非常危险的。严格意义上说，自恋的人是非常恐惧得到反馈，因为他一深入进去之后，他觉得很害怕啊。所以我觉得在工作当中，要让练习变成日常的一部分，要致力于绩效的改进，要去追求反馈，要多去问同事。如果同事不再对你提供反馈了，有可能是你可能是一个自恋的人，你不接受批评和建议，大家就不再对你进行建议了。或者你很假意很客气的说快给我提意见吧，其实你真不想得到任何人的建议，你不想进行刻意练习，你不想提高自己的技能，因为你并不觉得说刻意练习这样练下去有什么意思，天天追求更高的技能好苦好累啊，很烦啊，听到别人的建议啊。一个刻意练习的高手，如果他在坚持很长的时间，到了10000小时之后，他得到的最大的好处就是他频繁地感受到心流。所谓心流，就是他完全旁若无物，投身其中，忘记时间的状态。比如说有时候我讲座，我今天一天很累了，我会去做一场讲座，我讲座一个小时之后，我突然发现我所有的疲惫感全都消除了，讲座对于我来说是一种完全的享受。就是当我真正讲到很好的时候，我完全是用我的心理表征在迅速的往前去推进这件事情。一个热爱工作的人，完全沉浸到工作的人，会忘记工作本身，他完全不记得今天工作了10小时还是12小时。但是我们在生活当中是不是处处发现那些以工作为痛苦的人，他每多工作一分钟他都觉得很难受很难熬。所以我们为什么要鼓励大家把工作变成一种刻意训练呢？因为练习的最后的那个境界就是达到心流，人生就获得了真正的自由。所以我经常说喜欢工作的人并不多，是很幸运的人。大部分人是不喜爱工作的，因为工作时间长，重复，然后接受他人的要求，规则非常多，你必须做某部分重复的不能更改的东西，很难有自由在里边。但是对于我来说，我就感觉到了工作，因为对我来说创业，我大部分是自己制定工作的内容，我的自由度相对来说是比较大的。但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我现在所做的事情是我经过10多年漫长训练，我已经不觉得他们很累了，我能够享受其中。我们为什么鼓励父母一定要让孩子去在小时候去刻意练习某一个技能，一个技能就可以，记住千万不要太多，一个技能就可以，为什么？因为这个孩子在他人生后面的时候，他真正会享受于这个技能。真正钢琴非常流畅的人，没有弹会钢琴的人很难理解这种钢琴所带来的心流。我之前在练二胡的时候，一天练10个小时、12个小时，并不觉得是很苦的一件事情。跑马拉松或者跑步的人，跑10公里的人，并不会觉得非常痛苦，他会觉得这一切都进入到一种完全沉浸其中，或者是有所顿悟的人生时刻。这个实际上是刻意练习带来的巨大的好处。所以呢，我们在工作当中要去应用刻意练习的这些原则，我觉得这本书也给我们带来很多的收获啊。那么第三点的话，就是刻意练习在教育当中的应用啊，这个我简单的提一提就可以了。传统的教育当中很少强调技能练习，我在过去写的大量的文章都是在批判我过去的课堂当中对于知识过于强调而没有教好学生英语的这种反思。很多我写了很多这样的文章，在医学教育或者是法律当中很多时候也有，但实际上医学、商科或者是和技能相关的一些专业，角色扮演、小组讨论、案例分析、实习培养是最有效的，所有低效的活动全都是说教的。知识在人的这个整个这个生存体系当中当然是很重要的，但是我们要说在教学当中，其实很多时候不应该让学生大部分沉浸在这种说教式的课堂当中，因为学生自己是有能力获取知识的，但是训练很多时候是需要教练的。我们现在的管理者培训还有这个创始人培训，
全都已经改成了角色扮演、小组讨论、案例分析。我现在在后海做的很多管理的活动全都已经变成了这个啊。我觉得在一线城市的话，我们的课堂观或者是商业当中的管理已经大部分都朝这方面去转变了，所以我一说大家应该马上就能理解。课堂四个部分：诊断、反馈、示范、练习，就是以技能为导向的课堂。一个老师要讲的非常少，我经常跟老师说讲的太多就是失败，聆听最重要，深度的诊断，非常集中的反馈，高质量的示范和对于练习者有挑战的练习布置是最重要的，是评量一个优秀的教练和教师的最重要的能力。一个好老师，什么好老师？不是因为他在美国上的本科，不是因为他托福考了115，是因为他能提供优秀的诊断，非常精确的诊断。诊断是很难的，没有对于人的关怀感，没有对于教育的热爱，没有对于他人的这种关怀，很难诊断出问题。就是很厉害的人，我缺的也是别人对我的诊断。反馈，问题那么多，是不是一股脑全都告诉对方？不要，要从今天的课堂的情景当中选择一个对他特别有意义的东西去进行反馈，他能改善的东西。比如有些写作老师反复的不断说你的第三人称错了，这不对，因为第三人称你可能说了四五节课，这个孩子都改不了。那你的反馈要告诉他这个阶段他能改善的任务，这个对老师来说实际上是一种智慧，有些时候都不是知识，是智慧。示范，比如说口语老师自己的口语很差，自己不能做高质量的口语示范，这是肯定不行的，也就意味这个老师自己在刻意训练当中就没有成功过，他是无法去辅导孩子成功的。给孩子布置适当的练习，他今天到底要做哪部分练习要非常细。我特别讨厌的作业布置就是每天一篇独立写作，这叫什么作业？孩子在诊断当中体现什么问题就布置什么样的练习。刻意练习在教育当中的应用，这个话题也非常大啊，因为我们是从事出国留学的这个培训，所以大部分的时间都是沉浸在这种英文的教育当中啊，所以我觉得这本书，我为什么对这本书是非常具有热情，是因为它跟我的工作息息相关。我在讲这本书的时候呢，实际上对我来说，我学习和收获到的东西是非常多的啊。那最后一点，我想简单的给家庭三个建议啊。第一个，报班并不等于练习，不要给孩子报很多班，不要觉得多报班就是对孩子好啊。报班的成本很多时候不是在于金钱，而是在于时间或者是孩子训练的机会。要有意识的给孩子选择某一个技能，然后把那个技能学得很好，一个技能就能学得很好的孩子在其他技能上都没有问题啊。第二个是要接纳挫折，这个我刚才说了，要在家庭当中酝酿一种善于反思的氛围，其中父母是否愿意认错特别重要。很多家庭父母从来没有认过错，这是有问题的。一个不愿意认错的孩子，不善于反思的孩子，基本在刻意训练当中没有用，因为你给他做反馈，他说不是我的错，都是别人的错，完了啊。所以家庭当中家庭的责任是要去营造这种接纳挫折、善于反思的氛围。孩子降分了怎么办？反思呗，哪里出了问题，哪一点做好，不是把责任交给别人就可以。第三是要接纳练习的痛苦，这点其实在我刚才也说的比较多。快乐教育实际上只是一个美好的想象，刻意训练当中一定有它比较苦的一部分，要在刻意练习当中找到成就感。所以我很多时候都说，学托福可能不一定快乐，但是充实，充实对于孩子来说可能是更重要的啊。这是对于家庭的一些建议。所以今天我给大家讲的实际上是四件事情啊。第一个就是什么样的人能够坚持啊，要提高动机，要变成习惯，要真正认可自己的孩子，给孩子去找到一个特别高质量的团体，能把一件事情做好。第二个就是在工作当中，对于我们来说要去应用刻意练习，要让我们的工作三年和五年变成和他人区别出来的最重要的原因啊。在很多的工作当中都去设置练习，哪怕报销发票都可以啊，最后达到这种工作特别开心的这种心流的状态。第三个就是在教育和家庭当中的应用的几条非常小的建议。我觉得我发自内心的感谢大家对我的陪伴，如果没有人聆听的话呢，那我的工作就没有意义和价值。
那当然我也特别希望我自己的输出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些价值，我所有的建议和分享都是非常诚恳的啊。我觉得抱着这种心，我们的工作就能每天不断的改进，不断的往前去推进啊。所以特别谢谢大家。